那我们郑市长、王副市长市府的所有的一级主管，在场的林茂群刘议员以及我们万美玲万议员以及我们所有的府会联络人以及在场的各位媒体先进，大家早安，大家好。今天早上我们进行市政总咨询在还没开始之前哈，那我想这个会期。这个总咨询到今天也是最后一天从工作报告到这个总咨询的这些日子里面哈，那我想议员对每一个局势也建议非常的多，那给市政府这个正的评价哈，那要比负的评价要多，那我想这也是一年多来哈市长努力的一个成果，那我想议会哈。在这段时间，我们也秉持着这个理性的沟通哈，尤其今天这个19号哈本来可以到20号，但是因为我们议会这个议员高升的高升这个出了状况哈，那我想喜事跟这个不好的都有，那今天在这边我也特别利用这个机会要给我们市长建议一下。尤其今天我们林茂群刘议员哈也在场哈，这次的会期哈，他也是这个受害者之一了哈。那我想这一个事件也让我们得到一个非常痛的一个经验我们也希望当然议员在质询的时候哈要更加的小心，但是我们也希望市政府哈在整个新闻的发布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哈，不要造成我们议员的伤害尤其这次我们林茂群刘议员受到非常大的一个委屈哈，那我们请市长哈针对刘议员所受到的委屈哈，应该给我们刘议员还有我们万美玲万议员哈能够给予哈做适当的一个澄清哈，然后我想一个议员尤其刘议员这个从政也非常的久。在地方也受到大家的肯定哈，那我们也希望市长能够帮他说几句话，好不好？那郑市长，给你一点时间了，哎。好，议长、刘议员、万议员、各位同仁，那么我跟刘议员认识20几年，那么我知道他是出自于监督哈，那我来说明一下这个议员对于台湾灯会活动的关心跟这个监督。尤其是大型的活动，那么小提灯的数量没有办法掌握拿捏的那么准确。那公务员当然有这个保管公务不能够弃置任何公务的这个职责，所以对于这个公务的保管机制，我们会进行检讨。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们市政府发的新闻稿，对整个事实的过程说明，那么经过，那部分的媒体报道有所出入，那造成。我们议员的形象受损，那么这个事情不是市长或者是市政府所乐见，那对于这一点我愿意表达歉意，那么希望我们将来市政府再发任何新闻稿，那么都要特别的这个严谨，那虽然媒体的报道我们不能左右，但是希望说这些新闻稿的发放，那特别要考虑到每个议员这个问政的职权，那么另外，对于我们市府同仁，我想我们还是要站在这个依法行政、不浪费公帑的原则。那么，议会的议员所监督小提灯的事件，那么虽然数量是5、6千个，但是我想这个是出自于监督的本意，那并没有偷窃的情势。那这一点，请我们市府同仁，那么要把这一点谨记在心。谢谢。好，谢谢谢谢郑市长哈。那我想这次议员这样做了一个调整哈，也希望我们郑市长带领我们市府的团队参加520哈跟我们的中央的关系哈做得更好一点能够为我们桃园争取更多的这个福利回来桃园哈。那我们进行这个市政总咨询第一位轮到的是我们林茂群刘议员以及万美玲万议员哈，共用40分钟，请发言，谢谢。市长。谢谢你刚刚的澄清哦，我想明天就是520了，新总统就职啊，是我们中华民国的盛典跟喜事啊。那市长，我希望你哈，
我们议长，我们本来我是明天执行，那我们愿意从善如流啊。我请问你，明天是我们所有县府团队全部去这个总统府去受邀观礼，还是只有你而已？明天只有我去。哦，只有你去。那市长，我再请教你，明天我愿意做这种锦上添花的事，那你知道你明天去的责任在哪里吗？您知道吗？我们桃园市民对您明天去，啊，这个不希望你是市政放两旁，马屁最优先。那我们是希望你能代表全桃园市200市民向新总统祝贺。我更希望你为了可以明天借用明天的这个时间啊，多要一些经费回来建设我们桃园啊。所以我们愿意您向中央多争取，中央跟地方，你明天520之后新总统上任之后，我相信就是民进党执政，完全保证你我们桃园市府团队也没有再有托辞说新政府是国民党的，所以挚爱难行，我相信没有了嘛啊。中央跟地方一条边，那桃园市民也要开始跟你打成绩的嘛，我相信你也责无旁贷，你要推也没得推了，是不是这样？我会跟新总统新政府那么凸显桃园建设的迫切性跟必要性，那当然中央的补助仍然是我们重大建设的依据，所谓尽全力，那包括我们团队也要跟新的部会好好沟通。好，那市长啊，我本来是登记在520啊，事前我根本没有政治上的联想，我也以我相信我们两个在我认为虽然党派不同，我都把你认为是可敬的对手。当初啊，我们在第一次竞选市议员的时候，因为我觉得你年轻有为，这么高票从代表巴德当选县议员，我真的从我们刚您讲的，我大概我们两个认识20年嘛，啊，对，从选市长开始，我相信只要我在巴德碰到你，我都对你鼓励很多，因为那时候你真的跌破大家的眼镜了。因为我认为你不会当选，我每次碰到你我都给你鼓励说加油，有没有？但是我认为你会当选。是啦，那我真的是就是我太呆了啦，我真的那时候因为民调，我这就所以我们输得那么惨不是没有原因。我每次看到你我都跟你说加油，我如果知道你会当选，我绝对会叫你说市长你不用这样把我们的候选人这个弄落选，我只要看到你我都说加油，因为你的民调低。谢谢，我是不是都在给你做加油？谢谢。第一个，谢谢，因为我们当过同事，我相信你是真心的，我们两个有当过同事，我们两个一起从八的一起选，我就把你认为你是可敬的民进党明日之星，将来现在都是啊。我虽然党派不同，我相信你比任何人都认识我在座的一级主管，你比任何人，因为我们从同一个地方来，同样我在巴德比任何人的压力都多，大家都巴德的市民都叫我给你鼓励多赞美多，只要你做得好就不吝啬，我都跟他们讲 OK 的。谢谢。我从来不吝啬，对你只要你做得对的就事论事，我从来不吝啬说郑文灿市长，我到地方都是这样，只要你讲得好的我都在帮你站台说，我觉得你做得好的我就不吝啬去赞美你，去说你做得好，这是我们要跟你学习的地方。那但是呢，谢谢，我希望啊，你明天去观礼啊，我不希望被这个事情啊去变成去抹黑，或者我去背革你让你不去啊，或者被人家认为说我给你放水，我都会造成本席啊里外不是人啊。尤其是因为市长你的思虑不周，让我陷于两难。你知道我已经2天没有睡了。我希望你520要去啊，要向议会跟市民啊请假。所以我刚给你做这样说明，然后再去观礼啊。我觉得您当市长一定要啊，免得你真的让我为难。如果我不让你去啊，那我想我回到巴德，我也被骂成臭头啦。
是啊，這個、真的是两难。既无我也更不希望说我今天啊、喔、放水啊什么的，所以造成是让、啊、你真的造成我两难、啊。我跟议员说明，既无杯葛也无放水，那这个是基于公务、基于桃园发展的需要。那么总统就职是国家庆典，是我们地方首长也是要参加，所以我才愿意做锦上添花的事。要不然市长，你认识我20年啊，你要我说让你520放假，那是天方夜谭，那是不可能的事嘛。我把它当作国家庆典来看，是嘛？所以今天我也把它当作国家庆典，我也有反对党的胸围、嗯。我们愿意听市长讲的，王副市长，如果今天我没有上圆桌啊，520要让市长放假，那是天方夜谭，那是不可能的事啊，真的是不可能。你要我去点头，真的很难啊，真的很难。加上我们议长跟外议员在讲，我真的我今天一定要做个澄清，市长。只此一次，下不为例啊！真的，你让我真的让我两天没有睡啊！让我说今天要520，要不要让你质询啊？我觉得我们反对党又有反对党，我绝对不会放水啊！另外，市长，我请教你啊，在您对巴德的王副长，你请坐，你的8公里免费公车证件哈、啊，我希望你啊，包含巴德区的320公线纳入。那么公车8公里免费是你市长的主要证件嘛？哈，我们交通局目前花了1年半的时间做电子票营业的规则订定、稽核的程式等等的前置作业，那令人我觉得非常的遗憾啊！你已经选定了，目前我们选定什么？在10月示范。目前我们台一线在干线公车。是啊，市长，你让他讲完，你目前选了什么？没有，现在试办电子票证，所以用台一线做试办的区域。那因为以后要逐步的全面推动，所以今年是只有试办一条路线，主要以台一线。好，市长，我现在就拜托你为巴德请命嘛。我也刚也跟你讲了，让你去520啊，我也希望你也考虑我们巴德的心声嘛。你来自巴德嘛，我希望说。你龟山到阳明301你也会把它加入，我希望哈、哦、把我们4号302公车、哦、也应该试着纳办，可以吗？这个可以给我承诺吗？这一部分因为我们目前在做全桃园市13个行政区的所有的公车路线，我知道，我比你还清楚。市长，我要你承诺，可不可以除了一号之外，能把302巴德也纳入？原则上，巴德部分是属于桃园到大溪的接受干线的公车，302也好，10170也好，等等，只要在这个干线公车里面的路网里面，我们都会把它做整并。那么整病的话，请坐，市长。对，我希望啊，不管你能不能10月这张支票会不会跳票、啊，我希望巴德的声音我要告诉你。那个推动的时候，巴德不会跳过去。那试办的时候，现在是为了开发票证，只有办台一线。其实台一线也经过巴德那个中华路。那如果是以后台四线，它是干线公车，我们也会把它纳入。我们希望台四线。能够在10月也能够试办，他现在试办是用台一线呐、啊，哈，他是为了开发票证，不是要全面。我知道啊，市长，我请问你嘛，我们巴德新生也希望你纳入，承诺说你能几月嘛？这也是您的政见之一啊。你要跳票没关系，你尽量跳啊。那个试办台一线、台四线在第一阶段18公里公车免费公车就会实施。几月？这个但我们第一阶段要定时间。10月吗？不是，就。10月试办完毕以后，我们明年会推动、那個。这纳入明年。对，明年会把它纳入。好，市长，巴德也在给你打分数了，你做的好坏啊，没问题。不管你几月啊，哈、哦。好。我希望能夠就是要纳入第一阶段的那个8公里免费公车。对，我希望啊，这是我希望您能承诺巴德的。好，请坐。交通那个新闻处处长，我请教你啊，我们是否有统计媒体的在一年？我刚刚讲。我们媒体的采购案一年有多少？以去年来讲哦，这个行销的预算哦，扣掉大概设计跟制作的费用，大概5000万到6000万当中。那今年的行销预算大概是3000万左右。今年3000万，好。那我再请教你哦，我们各家媒体的金额分别是多少？我想这个
所有的媒体采购，包括广告，主要是以广告为主。嗯、电子啊，电子大概都是这个，比方说平面，去年大概四大报这个大概一家大概是225万上下。嗯、那实际的金额因为溢价会有点加加减减。我们刚刚有在讲嘛、嗯，那个媒体是多少？以电子来讲，去年大概也是这个七家复数绝标，那一家也大概是230万上下。好，那哪一家最多？去年哦，这个跟易做报告，因为去年这个除了广告之外，那因为去年年初我有做这个新福利的宣传、嗯，那这个经过招标之后是由民视文化公司哦得标，所以在这个案子上面，他因为他得标，所以这个案子加上这个合作案，他们去年拿了得多。处长，我再请问你啊、哦。我们那个灯会期间，我们也这个一个乌龙，就是三大媒体的时间写错了。请问那个是要全民买单还是？跟易作报告，这个我刚刚查证了一下哈、哦，就是这个的确在灯会的倒数第二天哦，这个有刊登一个报纸的广告说灯会还剩下一天，那这个消息一出来，的确造成市民很多的困扰。那我在这个议会有郑重表示过歉意的。那这个部分只有自由时报。那这次也跟这个议作报告，这个自由时报的部分，我们是跟自由时报合作，他假日的那个生活的刊物。那这一篇的这个报纸广告是这个合作案的加值服务，所以这个部分没有花到任何的预算。没有花到预算。对。好，那处长，我再请教你啊，你的主要执掌的业务是什么？三个部分哦，第一个部分当然是新闻的发布、嗯、那第二个大概是这个市政跟城市的行销、嗯、那第三个部分是有线电视业者的管理跟辅导、哦、好，那我们也俗称啊，我如果讲的你可以更正啊，我们一般来讲啊，我们新闻处也是市长的化妆师嘛，这个跟议作报告，这个很多人认为说这个新闻处可能是市长的化妆师，但我认为更重要的是整个城市的化妆师，但是我不希望你变成是打手，我希望你在做加分、哦、市长，我希望新闻处是给你加分，不是给你减分啊，我更希望是那我们新闻处、哦、不要今天破坏我们府会关系的始作俑者，你了解吗？好，我希望你我当过议员同事，好，市长，我真的非常恳切的跟你讲，我们会感慨前四年，感慨在这个我不至于，我想大家都在我们吴志扬县长的作风跟我们现在新闻处长，我们的新闻处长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那时候，我们所有的议会都让我们民进党的议员去发挥，我们从来不会叫媒体去修理记者。我们因为要府会关系，我们全部都让，连我们执政党，我们国民党的议员全部让民进党去修。我们从来不会，新闻处长，真的，我们从来不会，这是府会关系的一个伦理，我讲话我负责，我们从来不会像现在府会关系降入冰点啊。市长，如果我今天以后不支持你啊，那账要算在他头上，我的人我讲话我负责，为什么府会关系你一向注重府会关系好吗？可是我觉得我这里就要吐一点点的苦水，市长你请坐。好，谢谢。处长，我真的会给你一些些的。我想你也很年轻嘛，昨天前天的质询，市长你有两个小孩，我也有两个小孩，我希望我们的质询不要硬凹，不要硬掰，不要抹黑，我们可不可以从正面的大家理性的问政？我到目前为止我都希望从圆桌教我的一些的东西，能不能够理性的问政？所以我给你做说明，我没有请你出去，我没有请你出去。但是我觉得是，我觉得提醒处长啊，自身的角色的扮演啊非常重要。我希望您处长，您要拿捏分寸啊。议员是监督市政。不是你的敌人啊，我觉得你是把我们议员当作敌人了、啊，然后要想尽办法的去修理、啊，这是我觉得两朝的新闻处长给我的感慨颇多的。那另外呢，这对市民桃园市民不是福气啊，是大家在受气看笑话。所以处长，我希望从今天你去做一个些检讨。那对你，我觉得你是市府团队最年轻的一级主管啊。局处市长你是年轻有为啦，你也非常有能力啦，你会做事，但是做人啊不及格。
这点哦，我对你做事啊，我是觉得非常的肯定啊，你是一个会做事的人，但是做人啊，你真的不及格。处长，我在请教你，帮我解释8个字：水能覆舟哦，水能载舟也能覆舟是什么意思？我想简单的来讲，就是说这个一件事情一体两面，那这个有时候伤到别人，可能也会伤到自己。好，那非常，那你还算很聪明。我希望你年轻有为，有能力哦，有创意，有创新，有成绩，但是也别忘了哈。年轻人可能是因为你的人情世故、人生的历练不足，而少了一点圆融，少了一点深思熟虑，而做出不当的决定。要懂得拿捏分寸，要适可而止，要帮自己留后路，不要硬凹硬掰，我觉得这都不可取哦。也谢谢你哦，市长，您让我们家族哦，第三代啊，我们家的第三代都是你的忠实铁粉，全部都支持你。我怎么跟他讲不要投绿的？郑文灿没人在听。但是从这个事件，我真的要谢谢你，让我们家族上了一课。我们家族终于决定，我那个三四代终于决定不投你了。我也不怕你笑，我以前怎么跟他们讲，怎么跟他们骂，因为这一次啊，新闻处长修理我，让我们家族团结，我真的要谢谢你。好，谢谢。好，谢谢。我想市长，我们呢这个社会局啊，承办的业务啊，应该算是啊涉猎的这个范围最广的哦。那不管是这个各项的补助，老人的补助也好，这个身障的补助也好，或者是很多很多弱势的补助都在社会局，这样讲没有错嘛，对不对？这个市长，市长，对，你在桃园呢、啊，其实最为人津津乐道而称赞，就是你的记性非常好。如果你的记性非常好，其实备询的时候就不必再低头看稿了，可以吗？好，谢谢。好，那我想，刚才我讲到这个社会局的部分、啊，有这么多的这些补助啊，哈，针对的全部都是弱势。那所以相对的，我认为社会局的业务其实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哦。那么在这个今年呢、啊，哦，我有一个选民服务的陈情案件，那这个陈情案件呢、哦，邱先生，那他自己啊，哈，本身的状况弱智。重残，领有身障手册，请问一下市长，他弱智又重残，领有身障手册，他可以请你到哪些补助？你知道吗？这个身心障碍有所谓的那个中低收入补助，常态性的，有中低收入的生活补助，只有这样子吗？对，还有其他的身障的补助啊。啊、哦，常态性，他每个月可以领多少钱？要看他判定是好，局长他每个月给你多少钱？看他的这个身障的程度是。我刚才已经讲重残了，你们备询要注意听，好不好？好，那请社会局长说明一下。所以可以领多少钱每个月？重度身心障碍的补助。8700块。8700块。好，那生活津贴的补助，跟这个身心障碍的补助来自同一笔吗？一个是生活补助。对。是的。那生活补助就是这8700块吗？是的。好，局长，详细的补助因为列册非常多，所以我们在做选民服务案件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是要照表来看，不可以发生错误哦。但是呢，不论今天补助他是多少钱，只要他的身份是符合的，那一旦他身份符合，我们就应该要帮助他，因为他就是我们口中最需要帮忙的弱势嘛。哦，那我这个案主呢，这个邱先生，他常年就是领这个社会局的这个弱势补助。哦，每个月的这个津贴，但是呢，他在去年的4月份的时候，他本身重残、弱智，而且还得到了癌症，然后癌症的情况就越来越严重。那在这段时间之内呢，他自己本身当然没有办法去请领这个补助，然后他就生活由他的哥哥去照顾，因为他的太太也是弱智。那么他哥在照顾他这段时间之内，尽心尽力，心力交瘁，经济也陷入困顿。后来在今年的4月份，因为要缴一笔这个医疗费用，没有办法缴出来。那么突然间想到说，我们好像还有一年来一直没有去刷本子，那应该会有一笔钱在里面了。大家喜出望外，就觉得可以拿这一笔钱来纾困。但是呢，进去这个本子里面一看，没有半毛钱。请问是为什么？去年的4月份应该要请领，到现在。
不管是多少钱，一年的时间他就有一大笔钱，对这户人家来说绝对可以来解决他当下眼前的这个急迫问题，对不对？结果都没有，那没有他当然第一时间就会到社会局来问为什么会没有。那社会局的升账课也很认真帮他查了以后说，不好意思，我们当然没有办法给你啊，因为这个邱先生啊，您的弟弟啊，去年的4月份他就出国了，他升账，他弱势重残，然后后来癌末，人明明就还在加护病房，你说他出国了。尽管这个兄长怎么样的去跟你社会局讲，人还在，就是在医院里面，而且现在身体状况非常的差，可是呢，你们拿出来的东西是什么？你们告诉他说，不好意思，移民署出入境管理局有资料已经查到你早就出国了，不要再骗我们了啦，我们资料显示的一清二楚。好，那么这一份呢，我要说社会局在这个部分到这个阶段他也没有错，在这个阶段他也没有错，因为什么呢？我们来看啊，在电脑显示的资料上面，出入境管理局说这个邱先生啊，在104年的4月经过移民署的比对出境资料呢，他已经出境了。再来呢，第二份更详细的资料提供的出境名单上面也有这个邱先生，姓名一样，身份证号完全雷同。然后接下来我们在这个卫生福利部全国津贴给付的资料上面再比对，的的确确他就是出境。好，那么最后我们来看到移民署最后给我们的资料是，经详细的查核，此人名字什么，身份资料确实出境。好，所以呢你们就驳回了，说人在国外那是不可以请领的。但是呢，我们今天透过了民政系统，在这个月我透过那个户政系统下去查，才发现他根本在户政系统上面，我们来看这个人的的确确就还是住在我们的桃园，他就还是住在我们的桃园啊，对不对？那你因为这个移民署告诉他，告诉你们社会局说他出境了，你们当下就把他可以这个申请补助的这个金额就把他停掉了，你们也没有再去户政系统去查，你们也没有再去这个案主的家里面再去做访视，或者是再去做询问，没有做任何 double check 的工作，那么就把它进行停掉了。我觉得这样是非常粗糙的啦。好，市长，那么到这个地方来，你可能要说，你到还是听得一头雾水，为什么出入境管理就是有他的出境资料？好，后来呢，这个社会局经过案主的反应，经过我们去做一个反应之后，去查，才发现啊，因为有两个人身份证字号是完全一模一样的，连这个开头的英文字母也一样的。但是呢，一个叫做邱先生，一个叫做傅先生，所以呢，社会局就告诉我们说，不好意思哦，那是因为身份证字号重复，所以呢，我们才发现结果出境的是这个傅先生，不是邱先生，所以我们很抱歉哈。那现在呢，我们会赶快把它更正过来，但是当务之急，请你就是说这个癌末的先生要去户政事务所自己去办身份证，重新来做一个变更。我觉得这里面有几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今天呢、身份证字号去相同的时候，请问一下，你的这个社政系统有没有去问户政系统？有没有？当下有没有问？回答我有或没有就好了。当下有没有问？这部分我们的同仁当下有没有问啊？没有啦。当下有没有问？对，我要再跟同事了解一下当时的状况。市长。当下有没有问他？现在还要了解，从人家那个邱先生的哥哥去反映他们弱势的生活津贴补助没有拿到，到议员去了解这个案子，现在局长在议事堂上被询说他现在才要了解，你觉得这样称职吗？确实当时哈，同仁都是以身份证字号在比对。我现在问市长插什么嘴，你是市长是不是？后来对不起，你懂不懂被询啊？市长，你认为他到现在还不知道有没有去询问户政单位？你觉得他这样做对不对？我这么没有办法掌握状况，这样对吗？这个，所以我再问你最后一次，当下有没有去询问？没有，没有就没有，还要请胡局长去了解清楚哦。那
我来说明一下这些事情怎么处理。当下是没有询问的，市长当下是没有去询问的。我跟你讲啊，户政系统是一切个人各资的源头啊，你出任何状况应该来问嘛。你说你查过了，是因为身份证字号重复的这个号码，这个身份证号开头跟这九码一模一样，然后只是邱先生跟傅先生的不同。对不起哦，你讲错了。我们去户政事务所查，这个邱先生跟这个傅先生，从他们出生到现在，这两个人从来没有身份证字号重复过。市长，从来没有重复过，从来没有重复过。那请问一下，今天我是要听你社政给我的理由，还是户政系统出了状况？市长，你回答我。好，我来说明一下。你只要回答我这一点就好，你回答我。我来说明一下，让大家比较了解。那个以前社服的作业是按照身份证字号，那么如果他有重复，那么确实会呈现变另外一个人。但是如果没有重复，他说重复的话，那是作业疏失。那我们现在哈，就比对的结果，全市哦领取津贴的有九个人有重复，一个是低收入，一个是生长，七个生长，一个是中老年生活津贴，九个。你有九个，是因为身份证字号重复嘛？你刚才自己讲的哦，你刚刚是不是说有九个？你刚刚回答我九个，对对对，有九位。然后你说有九位身份证字号重复哦，好。那这九位现在都有核发这个服务津贴。民政局长，从我们的户政资料当中来看，刚才的这个九个，你在你的户政系统最近的五年以来，总共有多少是重复的身份证字号重复？这个九个是福利申请的，你有几起了？跟议员说明，你只要告诉我你有几起，总共是八位，你只要告诉我你有几起了，总共八件。对不起，你闭嘴！我告诉你哦，我从户政系统查出来，总共三起，这也是户政资料调给我的，总共三起。不是，总共八件，就是、已经改好五件了。好，你听到了啊、哦，已经改好了、哦。我们去查了这么久，整个调查出来给他们那么久的时间，他告诉我总共三起，今天到议事堂上来改口说总共八起，但是呢，跟你现在社政资料提供市长来备询的资料是九起，九件是有申请福利的啦，有的有重复没有申请福利。不过再说明一下，我告诉你哦，你们光这样你就兜不起来了啦，对不起，对不起哦。议员，看看哦、跟您报告，当天哦，邱先生的上面没有重号，你尊重我的咨询时间，没有重号，你尊重我的时间，谢谢啊。我跟你讲啊，当天我们去户政系统查，那查的真的是一肚子火。你们的户政事务所的主任还不如一个科长，所有的事情都在状况外。今天如果不是那个科长，从民国83年开始起，所有的这个户政系统做一些重新的连线，到103年开始做了一些变更，所有资料下来查，厘清的事情才知道说，总共有三件是这因为身份证字号号码这个是相同的，但是今天你社政系统找出来的，因为身份证字号相同的是九起。好，那个税务局的局长，过去的三年，在我们的税务局市长，总共有217个身份证字号是重叠的。好，警察局局长，你在过去你在执行你们的勤务的当中，有没有函送或者是移送？是因为身份证字号重叠而产生困扰跟错误的，有没有曾经有过？曾经有，但是很少。好，曾经有，但是也很少。我告诉你哦，市长，今天在这个地方啊，不是民政局长紧急更正，三件变八件，这件事情已经让大家觉得非常匪夷所思了。户政系统应该要何其的清楚跟详实啊！我们去调资料的时候，你电脑打出来就应该记录得一清二楚。而当下我在户政事务所待了2个小时的时间，查不出一个所以然来，到今天才给了这个局长八件，而这八件跟我们这个社会局的9件都不在一起，跟税务局的217件都不在一起，跟曾经的警政系统也都不在一起。然后我必须额外的要附带讲，你们的今天户政事务所的人给了我3件的资料，而更正成8件却不用通知我，这就是你们的团队也没有关系，可是他却没有想到跟的资料还是错误的。好，那我们今天在这里要讲哦，这个事情啊，姿势体大。这个事情姿势体大，而我要持平的讲，我觉得今天不管社政也今天不管社政也好，税务也好，警政也好，也许还有一些我没有想到的其他相关单位，
它很重要的业务上的管理跟服务是要来自于这个个资，是要来自于户政系统。户政系统原应该是这些业务的源头，可是现在却变了末端。怎么说？它没有办法掌握，那必须要这个像这次的这个事件是社会局这个是社会局先发现了这样的一个状况，然后他才要去查证。那因为查证的过程当中，那么通知了这个户政，户政才觉得说，哦，有这样的事情，我来查查看。这样子本末倒置有对吗？所以我想今天把这个问题讲出来，影响的是一个重残、弱智、癌末这么样弱势的一个人。你也许觉得每个月领个几千块钱对他来说没关系啊，反正我还是会补给你嘛，也少不了你的。我觉得这样的态度非常的不对。你有没有想过，可能因为一个月两个月他领不到，他的生活、他的经济、他的身体健康都会出了很大的状况。所以呢，我想今天把这个提出来，我的了解不只是我们这些弱势，今天这个社会局提供给市长的资料上，有的是低收入户，有的是老人家，有的是身心障碍的补助，那因为身份证字号的重叠受到了一些损失或者一些困扰，那么也有可能税务的这上面，那么民众可以受到一些财产的损失，也有可能在警政系统上面我们把好人坏人错置了位置。所以我认为我们的户政系统是不是应该要来做一个全面的检讨。如果问题是出在我们桃园市，桃园市应该怎么样去检讨？如果是出在全国的这个户政上面，你全国户政又应该要怎么做？好，那市长以你的高度，我们明天你看大家也特意为了成全520的这件事情，我们换到了今天来质询。那有很多事情将来也希望你能尽心尽力跟中央来做很好的一个协调，因为在这个事件上面我们看到移民署是这个事件上这一次来源的造成最大的问题。因为移民署提供出来的资料告诉他们说他已经出境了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今天要讲说移民署是在我们这里管不到的，所以将来有这么多的单位都是因为一个身份证字号。那税务局我知道，如果今天发生了状况，你也许还有这个税籍资料，你也许还有这个车牌号码，可以做 double check 的工作，对不对？那我不知道在警政的这个方面，你除了这个身份证字号之外，你也许还有其他的相关的你能够去查。但是呢，回到我们的这个社政单位来看，社政单位可用的好像只有一个身份证号码。我来说明处理方式，谢谢。那个内政部的资料库跟我们市政府户政所的资料库，那么一定要检查一次有重复的多少个案子。那虽然这个来源是移民署一样，如果原本的资料库是错的，或有重复，确实仍然会造成。那他现在是社福申请案有发现九件，那税务可能更多。我想哦，警政税务跟我们社福哦，在核判人员身份的时候，因为他要用数字去核判比较快，身份证字号以外加上出生年月日，两个 double check， 用两个 double check 以后才不会造成人别见识错误。那社会局这个错误，我想还是要将心比心，任何福利被划掉，其实都是对当事人的伤害。我想这一点哦，真的要深自检讨。那没有，市长还有一个我补充哦，我想哦，其实社会局这个地方哦，也不忍苛责啦，因为社会局的业务啊，真的非常的繁杂。可是呢，我们从过去这么多年到现在，我们都在谈社会局的人力、社会局的社工真的非常少。那我的了解啊，其实啊，虽然现在在做那个电脑的作业，也就是因为电脑作业之后，可能这个系统上面你们该怎么样去做更改，你要去看，因为也许也这个移民署的资料过来，在电脑上它就自动把它删除掉了哈。那可是呢，我们呢也有这个人工的作业，是每个月在看这个补助要出去的时候，我想几个点嘛，第一个我们就看他户籍还是不是在桃园，第二个就看他有没有死亡的状况，那么第三个就看他是不是有出境的状况。我们好像能查的目前是这一些，可是呢，人力终究抵不过电脑系统，一旦电脑系统发现跟他原来设定的这个是不符合的时候，自动就把它删除掉了。所以我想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全面检讨一下，这个到底是全国的这个户政好的系统连线的问题，还是桃园市应该要自己去更新？我想这个民政局长应该要下去了解哦，不应该说电脑作业以后就不会有发生这种事。他是因为对方是出境的，已经20年以上没有回来，所以一直都没有办法跟他核对，
才会发生这种事。另外有一件社会局那件是数字完全不同，数字完没有重号的问题。如果是作业错误的话，就要检讨为什么错误。对，那 key 错了。那不过刚刚不是局长，不是市长，所以哦，刚才民政局长讲到了一个问题嘛，他刚刚讲的是社会局的那一件，大家听得清楚，社会局的那一件是完全没有身份证字号重复的，对不对？那个社会局长有听到吗？社会局那一件是完全没有身份字号重复的。现在最大的问题在这里，到现在我还没有办法厘清，所以今天在议会之后，我希望市长给我厘清。他刚刚有说了是用移民署的资料，所以我们对，我跟你讲，移民署资料二十年没更新，他已经说了的不是答案哦，是他现在历经的状况是这样，不是这件事的答案跟原因。我要你们找出原因，才能杜绝以后的问题。所以在民政系统上说，这现在这个个案身份证字号完全没有重复，可是我们今天去删除掉他这一年来的补助，却是因为他身份字号重复。请问一下，这件事情我已经好几天的时间去查询，也好几天的时间在社会局跟这个户政单位去奔走，我都没有办法找出一个原因。可是呢，如果我不找出原因去解决，他们刚才说的是原本社会局是有，比如说出境、死亡、失踪这些案子，出境的部分是移民署，出境183天不能够领津贴，所以移民署资料库是错的。现在的问题不在这里嘛？是错的。现在问题就在于，那请问一下，户政单位是源头，他都告诉你们了，这个邱先生跟这傅先生身份证字号没有重叠，那何来移民署跟社会局说你们是重叠的？他的资料库没更新，这个刚那个户政所哈，也许他原来移民署的资料库没有同步更新，所以这会造成作业疏失。我想请社会局哦，针对有被划掉的部分，跟民政系统再 double check。市长，我想不能只就个案呐、啊，这个个案当然要赶快啊哦，帮我们去处理完。但是呢，我们不能就个案，做个案要看到整个大的方向跟原则，对不对？我希望把这个户政系统还有移民署的资料合来哦，然后跟将来我们的警政、税务或者社政任何一个要用到身份证字号、用到人民各自的这个管辖跟服务的，都要以民政的系统为源头为主，所以你要弄得非常的清楚，将来提供给大家的时候，大家才可以便利，才不会造成今天的这个乌龙事件，好不好？好，谢谢市长，谢谢万议员。我希望全面检讨，横向联系。从刚刚的事情，我向我们巴德的这个个案，他因为他人没死，身份证字号是一样的，你们叫人家来说这个死亡登记啊，从这个9件案件，你造成9个的家庭。还有从这个事件，我希望代表我们市府团队的横向联系，螺丝是松了嘛？请坐，请坐。户政事务所要跟内政部。我希望我的巴德的这一件事，因为他的身份证字号是一样的，可是他人没死，你们通知他去办家属去办死亡登记，然后在过年的时候登记，你给他这样蹙眉头啊！我希望啊，全面的检讨。我们所有县政府的区公所也好，跟户政事务所是要连线的。我们目前看到各自为政啊，好不好？另外啊，市长，我希望你下午要办这个桃园光影文化馆改名是吗？是吗？请那个。桃园艺文中心是之前的桃园市公所办市民大学的地方，那之前我们的展演中心呢也是叫艺文中心，所以我们常常在办活动公告的时候常常会造成市民的一个困扰，会找错地方，所以我们把它改名叫做桃园光影文化馆，是因为我们去年的10月25号成立桃园光影，那因为它是在马祖新村，所以北区这边的民众一再跟我们反映说，他们若要到马祖新村看这些人文电影跟艺术电影啊，必须搭公车搭很远，所以我们在这个桃园把它改成光影文化馆之后，我们从今天开始启动，每个假日都会放电影。这个市长，市长，对，我希望哈，我们改朝换代也好，换名字换桥，我希望不要你因为换朝了嘛，因为市长是你嘛，我不希望我们所有县府单位做这种歌功颂德啊，重大建设名称要改，路名要改，桥要改，我不希望有这个浪费公帑的事情。不会啊、哦，好，我希望你在这郑重，你下午要改嘛，你要怎么改，我尊重你的职权，你要怎么改，我们只监督的表示，我们只希望不要浪费公帑。
你做去对的事，你说今天看电影南北平衡，这都对的，我们都乐观其成，但是我们不希望你今天改这个改那个，把这个招好，谢谢啊。接下来我们请卢明哲卢议员啊，卢议员请发言，时间40分钟，谢谢。好，谢谢议长。我想市长，这个其实是蛮佩服团队哈。我感觉这个要执行的前几天跟八二三炮战一样，这个联络人完全发挥战力了。是不是要骚扰一下我们最后一天准备啊？还有本来50页的简报，现在剩5页啊，没有时间做啊。不过我在这里啊，特别先请教一下市长哈，因为在今天主题之外，请问一下，那我们桃园市政府是不是有黑名单啊？因为我一直听说啊，我是黑名单第一啊，因为我很在乎我排名黑名单第几啊。黑名单是固定的，有没有排到第一？市长，你大概说一下我们这个议员的有没有黑名单啊？这是面子问题啊，排第几要跟我们说了。每个议员都一样重要，包括卢议员在内。那你们有些干部不要说什么议员有黑名单哦。我觉得第一个啦，因为讲这黑名单，事实上对，尤其这个民进党全面执政，这真的不是很好的一件事啦。啊，过去许信良先生啊，在那个朝代被列为黑名单，大家认为他没有说错什么话，只是在那个政治氛围下面变得黑名单，你们觉得很不公平，拼了一生来改变，那换民进党执政之后，我们在议会公开场合发言，觉得发言的讲的不对，可以沟通啦，但大部分讲对的是说啊，你干嘛老是挖我疮疤或者说我不对的，这样的被列黑名单啊。其实我就讲，如果有这种事情啊，我相信不会再发生在你身上啊。但整个干部上面，我们也希望能够沟通一下了哈。好，那今天啊，特别这个请教，因为我没有什么比较新的花俏的议题了哈，比较喜欢去追踪议题啊，因为毕竟很多的很漫长的一些大的工作、大的建设，民众都在持续的关心。也许你知道，我知道，但是有必要在桃园市议会的议事殿堂留下来具体的资料，就是说市长在这个时间你说了什么？我觉得这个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如果要谈这个技术上问题，像王副长，我坦白讲没有他1%的专业了，但是我就觉得有一些民众需要知道的时程，大家听得懂的部分，你们要做一个具体的一个政治上面的一个承诺哈。当然，因为去年5月份啊，我刚刚特别又最后听了一下，去年5月份的时候，我第一次的总咨询啊，也跟我们郑市长特别讨论到我们台铁立体化嘛，啊，当时高架化，我们希望不要变成地下化。我们当时最后的，我记得我最后30秒，我的结论是说，那如果哈，这个能够马上征到，立即可以看到施工的地下化，我全力支持。那市长的回答很清楚，就是说，这个议员你放心，我会用1年的时间跟交通部来沟通啊，应该没有问题。当然，1年时间很快到了，我觉得有些事你非战之罪了。我有看到啊，你的团队啊的努力了，这样我就觉得有时候真的蛮同情他们的，你知道吧？那重点是，我现在感觉520，因为明天嘛是一个关键的时刻，要整个一个中央政府要交接了。但是确实在5月份，现在交通部他这样的一个，这个是5月17号，对不对？那个的复审他还是没有通过。我看到你5月16号回答我们这个李议员啊，李光达议员的时候，他说：“郑市长，明天啊5月17号的我们台铁地下化的复审啊，你有没有信心啊？”你是答有信心啊？其实我看的时候是佩服了，不知道从哪里来的信心啊。那当然，现在的结果出来了，就是5月17号，就是在现在的一个政府，我们这个桃园市的提的台铁地下化的可行性评估方案还没过了，还没过，未来会不会过不知道。延长到，也许是市场期待的嘛啊，未来这个上下一致啊，大家比较好沟通。但是问题是说，你1年的时间没有过哦，没有过的过程中，到底是什么原因？市长说一下。我想哈，那个我们跟交通部做长期的沟通，交通部原来不审我们的可行性报告，后来沟通后终于决定要审。那么我们在去年把可行性报告送给交通部来审查，今年张院长上任后，我跟他沟通过，希望在520之前，交通部还是要按照程序审查，最后决定权到国发会、到行政院再来定案。
那我们预定初审复审完毕，这个是我们立法院的委员要求的，希望他们能够全部审完。那我们是初审审完了，那么复审的部分呢还没审完。没有审完的原因是5月17号，因为次长主持，次长表示说他是看守状态，而且那个张院长跟内阁团队在5月10号就已经请辞待命，所以他们次长说不方便做成决议，全案等到520之后继续复审，再送给国发会。那我想复审还是会过关。那我们重要的问题要在国发会里面讨论其他相关，比如说工期，比如说我们的这个预算分担的问题。那在初复审的阶段，主要是针对工程的技术性的各种界面，要把它审查完毕。市长，我想这个刚刚讲的一个议题啊，我之前第二会期我也讲过了嘛，我说连那个几亿的那个中正纪念堂，或者买几台这个什么鸽子机啊，民进党立委都有意见的嘛，说看守内阁买那么多东西干嘛？那你小知他这个上千亿的，在现在的他做一个决定，不见得人家会高兴啊。不过我倒是四月，因为它是属于技术性的审查，那像我们捷运绿线就是在四月审查完毕。但是我现在跟你说了哈，那未来会不会更好？我本来以为会更好，但我其实坦白讲啊，我直接说了，我个人感受我还觉得蛮担心的，因为从4月29号贺成旦受访那个过程他讲完了说，这个桃园台铁地下化对桃园的地方的繁荣这个有什么？那我后面我看到蔡总统有特别说啊，这个党内同志啊，8年的努力啊，不要因为你8秒的发言啊而功亏一篑啊，8秒钟的失言啊，你知道我非常担心哎，万一是贺成旦的真言怎么办？因为我很感受那个80%是他那一刻讲他的真的内心的想法，他是交通部部长，也许他不是总统，但是有多少的程序在交通部来做？尤其你这个可行性评估还在交通部，未来的中规也是交通部主导，环评他如果是积极的态度，如果他是消极的态度，人心隔肚皮你看不到，所以凭良心讲，我是很担心。明天520，我觉得哈，蓝蓝绿绿都不重要，地方的建设比较重要。但是我要拜托市长一句话，明天从中央立法院到地方，在桃园都是民进党执政了哈，都已经变天了。但这个天刚好变得跟桃园一样的天色嘛，所以对建设应该大家期待都有好处啊。所以中央地方未来一条边啊，有一些腐烂的故事就不能再编哦。哪里不给你钱，哪里不给你钱，那通通你要统包了哈。那现在你刚刚讲的技术的问题啊，我就非常担心啊。技术性问题其实王副市长比较清楚了哈。那现在问题到底，你们到现在可行性评估报告已经出来这么久了，你有没有一个人给议员一本？哦，到现在那本你有没有给议员一本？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跟交通局长有要过，跟你的干部有要过，要到现在嘞，你们已经快审了7、8个月了嘛哈，也出来这么久了。议员没有资格，我们通过2000万预算，我们没有人有资格拿到一本。你们到底在可行性评估是什么？有没有什么需要跟地方连结的？我们都不知道。但事实上，好好笑，网络上从第1章到第12章结论，通通都有。到底把议员当作什么？我不清楚。你回去 Google， 通通都上网了。那我觉得这样的对议会啊不太尊重。但是你现在在审议的过程中啊，我想市长应该你会得到交通局充分的一个回报哈，在这个4月21号跟5月17号两次的初审复审啊，面临的问题啊不是讲话，而是12个单位会审，12个包括什么赋税署有没有钱的，12个中央单位会审啊，总共提出来110个问题，110，我一个从第一个数到最后110个问题啊，所以第二次怎么会过了？外部学者，我居然帮你解决100个问题还是10个问题，而且到最后啊，所有聚焦的讨论啊，都不是市长期待的技术问题，都是技术问题，大家可以容后面终归在讨论啊。最后我讲黄副市长带队嘛，你要带队嘛，大部分的学者还是讲说你到底的财务的规划、财务的可行性，大部分的聚焦在那边。黄副市长那天我得到回报是不是这样？我简单讲一下哈，那天有中央机关的政府代表，还有学者。那学者呢，基本上他觉得地下化是未来百年建设该走的方向，但是财务问题哈，必须要中央地方要好好的合作。就这样子，简单来讲，好，技术的问题会解决掉。我是在这里啊，特别
来印证一下，一年前其实我说的三个挑战哈，再加一个，我看到，因为我看到你们的可行性评估报告里面哈，我看到了，哎呦，在这个，我看到有很多你没有跟我们说的了，我相信市场知道，那我愿意透过这频道让民众知道，到底这中间你们可行性评估牺牲了哪些人，那到底哪些人房子要被拆，那自救会挺你挺到底，哦，他到底目前的状况怎么样哈？现在第一个技术性的问题啊，那你比较熟，但太多了。现在三个我觉得我比较在意的，民众也在意的。第一个，你现在凭证地，你现在凭证站的纵坡度就10%度了，有斜度了。到出口为了上普星，你们出隧道的一个纵坡度现在设计25%左右，但是在台铁的技术规则哈，它的限制是不要超过15%。我讲技术问题，我这样的来说哈，市长、副市长，你们一定要仔细听，因为我不是专家，这是专家提出来意见，100条，我凝聚成2-3条给大家。我们觉得我们会担心，为什么？我今天在讲，今天也对设计公司是一个轻松回答的议题，可是我一定要说，只有可行性评估是我们桃园市公所出钱在做，像这种工程经过之后，交通部开始终归环评，最后规划审议。这个工作啊，是中央在施工，所以中央这些人未来可能要发包施工的人，提供出来一些专业的意见，你不能不听哦。因为我们是讲完我们可以不理的哦。人家真正要蹲到铁道里要干事的人，他提出一些意见，说你的纵坡的坡度哈、啊，你现在超越这个部分了、啊，你真的要非常非常注意哈、啊。毕竟你知道这个，我讲市长，火车你也知道、啊。火车啊，跟捷运不一样，捷运是单一车种，比较新，马力强，哦，单一车种。可是铁路不是这样嘛？从普悠马哈、哦，快跑的马到驴都有啊，货车啊，你知道吗？从马到驴都有，跑得快的，跑得慢的，引擎好的，引擎坏都有。你这个坡度啊，我们一直在研究，爬得上去，爬不上去啊。我在担心啊，这报告在讲说，如从南到北更严重啊，这么大一个坡度啊。大家快速车要提前启动它的刹车机制啊，所以这个部分我建议说，他是建议我们的规划公司要把这考虑进去。好，这第二个，我还是这个你们这边提出来哈，未来的施工可行性评估大家都不知道，因为过去有很多人说，包括自己就会说都不要怕，我们都有潜盾机嘛，我们这啊讲的，我现在回想到当时我拿到自救会那些说帖啊。哇，他妈10条，现在有8条都 gay， 什么征地比较少啊，什么都是鬼扯。但是我们现在讲事实，你现在根本自己就是明挖嘛，就是开挖嘛，明挖为主嘛。什么前盾机是，我也不知道哪里要用了，也许是凭证，从中立火车站到德裕路只有16米那一段，也许是那一段要用。但是我是要建议啦，人家的建议说啊，现在台湾没有这种经验，没有这种实力了哈。同样有铁路在上面跑，哦。还用潜盾机的，这是来提醒一下。第三个扩充性的问题啦，哎呀，市长哦，这个部分可能要拜托你一下了。当然，这是一个比较要么有远见，我不太清楚哈。因为你们整个规划，现在新北市的态度也出来了，是不配合，不是不配合啦，就是说他高价，对，他继续高价，啊，他我继续高价，我都弄好了，都计划也弄好了，钱要多少我也配合。那到你要地下化，就在桃园点下去。现在的状况是这样，那你下去的整个的过程里面，你从凤鸣段到桃园站，人家提出来的要三线道，为什么路线怕会拥塞？结果呢，现在非常拥塞了，已经目前使用率桃园到中坜段全国5大站之内嘛，所有的铁路非常拥塞，使用率高达88%，结果你们现在只规划2线，我在这里啊，这是专业单位也建议。我还在市长是真的拜托你，如果说这个钱呢、啊，至少要3线或者双城4线，这个部分呢、啊，能不能研究一下？因为我真的很担心啊，我们经常塞车了，能不能未来不要说到了桃园塞火车这种国际笑话？你这个部分市长这个几线，你们回去再研究一下，因为桃园跟中坜之间呢、啊，如果不够的话，是不是我可以多规划一点？这个古道的线数啊。现在目前在桃园以北就是3股，没有错。对了，但是桃园到中坜本来就2股，
是、啊、那个这个案子已经讨论过了，会维持三轨。好，那这个部分呢、啊，人家提出来的哈，这个已经讨论过了。好，接下来在时间上的挑战啊，因为市长大概你自己也知道了，从你104年1月上任之后，跟媒体所说的，然后你们出的缩帖，哦，然后包括到最后你们在市政会议定案的，包括可行评估报告，其实当我知道是一个预估会有差别，但我实际上到目前为止，时间性还是很乱，还是很乱。那像你们这个已经发了满片的哈，这个是不是？哎，那个高局长是不是你做的这个缩帖？对，你做的哈。你这个缩帖是什么？你知道吧？但是那是选前发的，你是捞完选票不能不负责啊。你们是预定105年，现在就今年了、啊，今年了、啊、下半年要完成中规啊，中规核定啊。我觉得完全在胡乱，这胡乱胡得太凶了，能够差2-3年的东西，那中规民众看不懂吗？那我希望说未来这个部分啊，时间性啊，不要这么乱。那这个部分市长请坐一下，我今天本来要问尤建华这个秘书长没来，那我还是问王副市长吧。哦，因为他是高铁工程局的副局长。对对。一边过去在盖捷运蓝线，现在过来，其实我想问他说，到底是你老同事说的对，还是他的新同事桃园市政府台湾队在胡乱？是他前手在骗人，还是后手在胡乱？这个部分，那我简单讲一下了哈。哎，没有，我就问你问题嘛。现在高铁局嘛，明确在我们初审的会议，没跟他讲错，我们一起来骂他嘛，对不对？那他说哈，你们讲的说明年后年什么什么施工哈，他说现在我们地下化至少一年可行性评估，至少这个说对了哈，至少一年哈，2年的综合规划还环评至少，然后1年半的规划设计还通通把你包含通过了国发会跟行政院核定，还编了预算，正好赶上年度预算，那我听了吓一跳。可行性研究评估、综合规划设计发包，总共啊，现在加起来这边4年半的时间，是不是这个他的说法这样的？你认不认同？不是这样的，他把它当成新案，那当然就这个样子。但是我认为它是一个立体化的意思，包括了高架或地下，是这两个可能概念。那我们认为就是说，这个应该是把它立体化，其中一部分是地下化，是个原案旧案的修正。不是一个新案，假如新案完全照高铁局，那可能要那么久，所以这观念上不一样，所以说法不是观念了、啊，到时候实际只有一个了。好，你有你的说法，他的看法。对，他认为说，按照现在政府的一个规定，你要飞走101年之后的跨域公共建设那个那套制度，你认为说我还可以不用新的法令，我要跳到民国98年中规核定那时候，你想这样的做，但现在没有法规，但是我待会会说拜托你怎么做，因为全面民党执政的嘛，你现在看他这样子讲，等于4年半纯粹纸上谈兵。如果这种事情发生的时候，我就想跟你确认一下，这4年半是不是桃园市的铁路到市长这，因为不知道会不会连任，到107年照这个逻辑的话，什么事都不会发生。不，我们不希望都在纸上谈兵，是不是？站在桃园立场上面，老百姓立场上面，我们希望能够用旧案的方式修正，这样比较快。好，我告诉你，观念上我们必须跟交通部沟通。我告诉你，新案的机会啊，有80%了，除非真的要靠小英了，真的要靠小英了，有80%。所以我们必须要努力了。第二个，我再请教你，高铁他又说了，你们写报告说，这个我们 A23站、中立捷运站，只要慢一年了、啊，就是他都可以。奇怪，我们的工程随便一慢1-2年都不用解释，人家讲人家工程，你应该只慢一年了、啊，结果高铁工程局啊，在正式跟你们这个审查的会议上答复啊，他们没有办法接受。他说，按照道理有很多，包括了细节，他至少要6-7年。你觉得是高铁局胡乱，还是我们太乐观？王副市长，这你老同事、新同事都在这哦。对，哪一个胡乱嘛？一个说一年嘛。我跟你讲哦，我不是在玩数字游戏，那个东西架在中立市那个闹区，你知道吗？谁受得了？如果6-7年？听了你会不会怕？听了我当然会怕嘛。我们也希望他骗我们啊。但是哪一个胡乱？你讲。以现在目前来讲是 A21到 A23哈是在施工中，不过他现在机电系统发不出去。其实没有这个台铁地下化问题，他还是有问题，因为这个西门子不愿意做了。所以要6-7年的。回过头就是说。所以要6-7年。没有、哦，我懂。不是这意思。要6-7年，但是不是桃园市政府的责任？他问题不是6-7年，问题是高铁。从这个 A21 这样的本身的这样的，我这样说了，副市长，虽然我请你回答哈，
其他问题我这个时间我也不想再问了，但我要提醒，现在明天开始全面民进党执政，我刚刚讲的不管是什么局什么局都是民进党可以从中央到地方去管控的。你要叫他一年不要在我们这边再吵架嘛，会议在吵架嘛，他老是我们桃园市政府提案，他老是在公开会议在吐我们嘛，那你就直接从后面，如果你觉得他不对了，你现在懂我的意思吗？对对，你不能再让所有审查会议这么多人在看 一堆那个大家把我们吐的111个问题啊，我觉得看到你的辛苦啊，背后立场上的问题比较重要了。过去的交通部部长或行政院长他有他的想法，我未来应该不会有这种问题，未来中央地方未来我好怕好怕，我跟你讲待会为什么怕，因为是待会跟你讲为什么怕哈，然后再来第三个财务问题，财务问题就讲太多了嘛，中央有钱没钱大家都了解嘛，那不行就要借钱嘛，现在很多想法了。可是这次审查意见中大概有40%各单位提的都是财务的问题，有些是财务，就是你之前欠我的要不要先还我，有些是现在我们直接本身的建设的这个单价对还不对，另外一种是说你未来不管是 TIF TOD 或者土地开发你的数值对不对，票价多一站就多30亿对不对，那这种论述有40个，其实也我觉得你这个规划公司要认真面对啊，认真面对啊，因为到最后你说台铁你未来只要多盖一个凭证站，你要多期间你会多36亿啊，因为到最后不是我们收，他收到的时候这个计划我觉得到最后会被人家笑。那我想市长，因为财务上的问题啊，我真的是给你建议了、因为5月12号你林正贤议员在总执行的事情时候请教你，也是台铁地下化，他说啊，我们小英总统到底支不支持，市长当时主要的回应是说蔡总统出席啊地铁促进会的活动的时候啊有表示啊，只要财务计划做好了就全力支持，大概是这样，没有错了，没有诬赖啊。我坦白讲，小英总统的话大概只有市长听得懂，我是完全听不懂，你知道吗？这是很简单的事啊，一个我们花莲的棒球队小孩子鞋子都没有穿打到全国第一，你知道吗？要50万出国比赛，他一募了40万，最后找小英总统拜托我要出国比赛了，小英总统说加油加油，我全力支持你们，只要你们处理好财务的问题我全力听你们。在说什么，我到现在我没有听不懂他话，就是没钱，就一件事，20年来就是没钱，你还说财务处理好，谁财务？现在从中央到地方都民进党了，你民进党处理好就好了，谁处理好？这句话我就觉得我让我担心，你财务处理好我全力支持，我财务处理好我根本不用找你了嘛。所以我在想哦，这个部分我只讲说刚上任了、也不知道哦，当时讲的跟上任的结果是不是一样，但是我是觉得市长520啊，我们反正今天都弄到519了哈、明年要明天啊，因为毕竟啊中华民国的总统我会尊重，所以啊你要去参加典礼哈，我们也乐观其成啊，但是我是拜托你啊，坐小英总统稍微近一点啊，看能不能争取多一点经费回来了，好不好？不要每次去来帕博啊拍，对不对？搞不好主管都要去，掌声这么大，然后弄完没事。我真的是觉得桃园未来有优势啊，因为台湾已经发展到这样子了，我觉得对地方的建设啊，也不见得是坏事嘛。啊，同样一条边，你看，如果说小英明天上任之后，你要知道，现在我们中华民国哈、在台湾这个台首都是在台北哦，对不对？可是小英心灵的首都是在桃园哦。我桃园人也有面子，为什么？母亲节什么节，我都市长一叫就来，哎，以为是桃园好运，你知道吗？因为台北市弄一个科批嘛，小英一去又怕被吐槽啊。新北市朱立伦他又不想去嘛，只好最近车程1个小时可以到就桃园嘛，所以有很多活动都会来。但是我要拜托你啊、想方设法，活他来多多多益善啊，但是钱也要多来了。哦，不要说我们这个心灵上的首都哈，尤其这个地下化的这个部分呢、一定要跟他争取。最后在财务的部分呢、我倒是有个主张啊。现在啊，转型正义啊，民间叫的震天喊，我今天就喊一个，台铁桃园地下化，我们全体的市民，我们追随市长，我们要求转型正义。什么叫转型正义？贵做的不对的，我们年年缴税这么多。年年创税这么多，年年回来的这么少，把
把过去的还给我们，让这个转型正义把钱拿回来建设我们地下化。市长，你觉得说好不好？我赞成。不，我知道，那个、所以台北、新北、新竹、台南、高雄都地下化。我告诉蔡总统说，朱县长当年吼、哦、主张高价化是配合60米林荫大道，住宅区跟台铁不会相冲突。但是后来林荫大道取消掉，4个都市计划也取消，所以吴县长实在遇到困境，就是说所有的民众吼、哦，因为原来的方案是要拆4000户了，所以当时朱县长推不动。那吴县长的时代，因为高价化又临接住宅区又推不动，所以当时延宕了50个月，所以当时是这样来的。那我告诉蔡总统说，如果财务的考虑不是只有自偿率跟票价，要考虑到都市发展的效益，可以让中坜跟桃园融合，而且我们场上开发也确实比较有效益。基于这一点，要支持桃园铁路地下化，它是正向的，它的财务是正向的。市长，我知道嘛，但是你要数据出来啊。对，你说什么地方发展、土地开发所得问题？问题我们现在自偿率才给人家6.39啊，是偷偿啊。人家14才补助钱嘛，好，这个部分，但自偿率不足是新北市、台北市也不足。我知道哈，这个部分啊，怎么样让人家在这么单位提案的时候啊，在质疑我们财务的问题啊，能够啊从上面就把问题整个处理好嘛。好，这个我想我跟你讲、哦、转型正义哦，我们现在要看到支票哦，过去没有上任开支票没有用，今年年底我要拜托行政院长或者蔡总统，要针对桃园铁路地下化的经费的问题做出实质的承诺。他可以说如果技术问题通过的话钱没问题，不要讲说如果钱没问题就不要把话颠过来讲。这个我们现在很关注这个问题啊，今年年底如果没有的话，拜托看你12月约哪一天，我们一起去总统府跟行政院抗争，追求这个转型正义啊。不过市长刚开玩笑了，因为你也不会带我们去了、啊、好，我是但是有几件事现在真的可以做的，因为现在你接市长之后，过去整个乡镇市你觉得不对的，用行政命令公文的是不是可以立刻改掉？当然可以啊、嗯、你知道吗，王副市长带队去打仗真可怜啊，但是你说你去怪其他官员吗？一拿出来，对不起啊，这个财政你要给我钱，因为104年行政院发了什么文，对不起，105年二月发了什么文，那没办法，依法行政啊，我是小公务人员，你给我一个文，对不对？垃圾不能够收私人的餐厅，我哪敢去收啊，我相信市公所也不敢去收嘛。行政院通力交通部所有的事情他们跟圣旨一样，我是觉得其他不讲，看看林权部长有没有诚意。这个诚意就说很简单嘛，再发行政命令嘛，跟你讲第一件3个行政命令请他发一发，代表支持我们捷运化，如果没有发的话就是胡乱啊。就是现在104年10月2号，过去行政院阻挠我们每一次在被吐槽的，吐槽什么？当时的公文就说铁要按照新法来审议，那谁敢用旧法？那你这个文发在那里啊，怎么办？那你有新的想法，请林权部长把它发出来。第二个，铁路改成地下化所衍生出来的费用，行政院说不宜由中央补助嘛，由桃园市全额负担，我中央只付199.75亿嘛。这公文，请林权部长上任3个月之内，要不让我们再提个案，请他前案押后案，反正这个如果说文字不会写的话，我们新闻处张处长哈、哦，这个都会写，他公文要怎么去写哦，写完之后可以赚回来，他就可以补助了嘛，也用旧法嘛。这第一个，第二个卡到的行政院104年12月30号，用国发会的意见呐、啊，就是跟我们 A23现在我们要调降高层啊，3.2米，然后要他战区啊降5.7米啊，总共啊如果前后加起来要大概11.1亿啊，他说一定要我们付，这个公文也拜托一下，就是说暂缓，未来跟我们高铁化那个整个评估一起来算，那这个做得到。第三个是非常严重的，就刚刚副市长这样很了解哈，101年之后，因为政府没什么钱的嘛，就希望说你们自己土地开发。是创税啊，什么增值一大堆方法来，所以101年之后，到底能不能你要用旧制度？我们希望用旧制度来审议，因为旧制度就是人治啊，哦，大概弹性大了哈、哦。新制度哇，你的自偿率要多少趴，我才补助多少？那个真的再补助也是要旧制度。可是啊，部长知道你卡到哪一条吗？一样嘛，这是一个
铁路立体化审查的要点，它名称很长了哈。立体化审查要点，它这等于是新法，它要我们地下化进入这新法审议，所以我们要自偿率十四，至少要十四，然后才可以开始补助。现在6.39不给补助，现在不给补助，那怎么办？怎么办？第一个，赶快真的法不能改，就请林权部长修一下他的要点嘛。要点逻辑上是行政院会来做决定的嘛。那这个部分如果把桃园框进来，一直框在这里，市长，我平常讲，你叫那个带专业的人到那里也是肉包，你知道吗？被人家打到，你这个法令就叫他稍微修改一下嘛。他讲说旧案只有两种方法可以跳脱嘛，不管是财务改变或者规模改变，那我问你，或者法令，我们都不是嘛。如果除了这两个之外，都必须用新案，那你就拜托他修法，就弄第三个出来嘛。第三个用什么样解释，让桃园地下化可以框进去的？这样通过之后，以后王副长走路很大声啊，不是走路不用很大声啊。那那个法令怎么去调啊？问一下法制司啊，我跟我们跟新闻处张处长，他都会写。确实哦，卢议员很深入。对的，这个案子要当作旧案，而且要专案协商经费。为什么当作旧案？因为立体化当时的方案就包括高架跟地下。我们为了缩短时程，也是为了经费分担，所以一开始就主张说要专案协商。这一点我也跟包括贺陈旦新任的部长说了，说我们桃园市政府的立场哦，不陷入这些哦所谓的这些作业要点的争议。我们希望比照台南、高雄用旧案来处理，而且要专案协商经费。所以重点是拜托市长要协调了，想个办法去修改他的要点。这一点我也问过旧的部长哦，陈建宇，他说其实他心里认为地下化很好，地下化很好，定案后其他配合调整。我知道，所以我也知道他的态度啊。你要点不修的话，你要往前跑，后面一堆人跟着你要跑，跟你要到最后又完全会很头痛。我建议你修要点，看能够怎么样去改善。什么方法最好？我们来努力。好，什么方法最好？我们来努力。那最后一个我要讲了，拆迁户的一个挑战，拆迁户的一个挑战哦，比较头痛啊，因为你们现在具体把可行性评估拿出来，但是你们到底有没有跟这些人说啊？因为我看到市长你处理航空城的一个事情，就是说你主张民众土地的一个正义，对不对？民众有知跟表达一个权益，我都觉得很好嘛。可是你不能换一个案子之后，你都把它规划可行性评估，已经继续开了好几次会议，对不对？你哪里要拆，哪里要给人家，对不对？像这个第一个，你现在自救会的一个这个民众一个自救会的一个态度啊，我是希望说你要现在就要去了解哦，因为过去我了解的一个自救会啊，它之所以创立的有三个原因，有三种人加入，主要加入，第一种是充满了理想抱负的年轻人，一生以这个地下化为职志的，像市长就是这一类，但是人数比较少一点。第二种啊，是因为林北家里要被拆到啊，没有出去跟你输赢一下不行啊，好、哦，但是我要提一下哦，就是25米就拆到他家的哦。好、哦，第三种啊，是当时朱县长要做原道，要扩大一遍变成5到60米，那现在原道不做了。所以有60%的人已经回家了，因为就没有拆到我家了。那剩下的人你要想一下哦，现在你完整的计划，你跟他讲，我全力争取地下化。问题他讲，有些讲地下化是讲假的，你知道吗？有理想是讲真的，他讲假就是说可不可以不要做？因为啊，你现在一出来就说高价化25米拆到他家，跟他们吵了2-3年了。现在你地下化，你也拜托先跟他沟通一下嘛，哈，说对不起啊，还是拆25米，对不起，还附剩2米。旁边还变成27米，还要借一下弄一下。这个部分呢、啊，我不是跟你开玩笑，我是觉得真的要去沟通啊。如果说要地下化，要拆他家，他还出来抗争啊，市长你就不能支持哦。你不能说我要做地下化，虽然还是开了，你拆到你家，因为都是拆25米嘛，还附赠2米，因为什么要工作？那这个部分啊，我觉得第一个我是建议你要注意一下。第二个，你现在多弄2米出来啊，所以搞得比高价化还比较严重一点、啊、左边多一米变27米，那27米我不知道你是靠一边还靠两边哈，到底多拆到谁的哈？真的要先去跟人家沟通啊。第三个，你地下，因为你们一直在说嘛，所有的临时轨都不用拆，他们说不用拆，而且要继续做。他们虽然是现在只做到内坜以北，但你希望他继续做。现在问题是很多段，如果按照现在的轨道下去做下去，有一些会往整个地方偏的，人家已经说了哈，如果你要必须达成你现在埋到地下轨道15.05米含墙壁不变，加上1米的工作一个区块的话，你有些的部分会拆得更大，
好，这人家也给你建议了，没有，你听就好，因为时间不够了。而尤其这个部分在中立啊，内地中立阶段哈，人家指出来了。那我是希望去沟通啊，先沟通啊。再来一个就是你们把要在平镇那一段中立火车站往平镇站，你们啊要把铁轨啊，我不知道谁想的，蛮厉害的，直接加在承德路上啊。那平镇的议员知不知道啊？我知道你们有没有去沟通啊？你把人家平镇路要做生意的，你知道店啊，本来没事哦，那个后面的人临铁路会被拆，基本上哦边铁不用拆，结果把那个路啊，把你们现在规划很棒很棒很不错哈、哦，把干脆马路啊那段马路平镇马路架临时轨道，市长一架六七年，衰一点八年十年，我看日子还不好过。那这个部分不是不行，如果是唯一的方案，你不能不去沟通嘛？承德路好，那这个部分。我是拜托了，因为哈，我为什么这样的说啊？我语重心长，讲了半天，我干嘛说那么多？我不是说废话。你现在不沟通，以后也没你的事。我看到啊，过去高铁工程局，要拜托，哎、欸，拜托你的桃园县政府帮我征收了，哎、欸，那你的事哦。到中立施工所，哎、欸，那县政府的事哦，真可怜。那你自己发包你自己的业务。台铁现在高价化，过去何尝不这样啊？你们自己去沟通哦，你们铁路局你们自己开会哦，我们就在旁边给你提供意见啦、啊。如果要这样的搞法啦、啊，你不要给我算几年啦、啊。你这些啊，如果叫铁路局不了解地方、没有地方行政权的人，亮将死搞活搞哈、哦，我告诉你，开个三五年，他地就 K 鸡蛋而已。所以我是觉得说，我们有责任啦，好歹先沟通一下。既然我们桃园市政府做这样的一个规划，最后一个。我是觉得台铁有，我看到，我现在比较担忧的，希望市长去一从那个上层的去化解。第一个啊，因为陈志忠很高兴啊，哦，我真的超担心的，你知道，我不是不高兴啊，超担心的。陈志忠表达感谢嘛，林权团队5%来自扁团队，那当然我想市长比较五味杂陈，应该也是高兴，因为你也是过去也有参加这个团队啊。可是我担心是什么？因为在过去，至少在金建会那一段，2003年左右是扁朝，那几个很厉害的，当时张景生永远的副，就是包括我们现在还有人当场在会议，要不要高价化？不要就算了。哦，他也提这种意见，然后再来，现在一个钱打九个结的财政部长做行政院院长，我说实在，我第一个我担心，我真的高兴不起来哈。第二个我担心的，因为就是蔡总统。从竞选的时候，完全没有黑纸白字，没有具体承诺。他的承诺就是，如果财务没问题，我就全力支持。我还是听不懂。我拜托一下，说今年年底之前啊，能够某种程度的承诺。如果他至少承诺让我们安心多，如果技术通通都没问题，哦，财务我会全力支持，是多少钱再说嘛。大家听起来是不是爽一点？我希望能够拿到这样的一个口头承诺啊、哦，或黑纸白字的公文。第三个隐忧啊。这争取流程啊，还真的很漫长。市长，其实哦，你自己心里也知道了，你只能拼了。但是每一个流程啊，有一半是决定在别人的手上。我是担心这么多的流程，到底要等多久？如果你这一届没办法纸上谈兵，还在研究，还没开工，那下一届，再下一届也不用连任了。我也不知道要不要推动。第四个问题啊，市长，我是建议你啊，因为我都没看你没有做停损点啊，没有做停损点啊。当然了，因为政治人物说了嘛，头削尖也要冲啊，或者输的话，这个也不得了，输了反正也是倒，干脆就拼到底。我就要思考一下，不能这样，不能这样。你时间上有一个要停损点，经费上有一个停损点。如果说他真的说我真的只能给你300亿，我你要自付700亿，我跟你讲，西部规划一定大概1000亿、1200亿的，你自己要付700-800亿，你要不要做？我今天在提醒你，你自己研究了。你在财务上，你要不要一个停损点？你自己要放在心中。时间点无限拖下去，你要不要有一个停损点？如果你这样子都没有停损点的话，那所有桃园市市民啊，对这个事情的损失有可能是非常巨大的。就像股票没有停损点了、啊，到最后就全部没了。你有停损点，好歹本钱把它拿回来。我想，王副市长。最后请教您一个问题，我们现在高价化的200万被收回去没有？200亿，对不起，应该没有收回去的问题。应该哦。对，
市长，请教一下，我们那一年编的中央出200亿的预算，现在有没有被追减掉收回去？他这个计划有变动，有加了凭证站，那桃园市政府101亿也没有编列，所以目前高价化是停摆状态。计划在，预算呢，它是分年编列，其实它是计划性的预算，现在是没有，没有执行就没有啊。好，不是没执行就没有，等到我最担心说，今天哦要回头找地下化也没有了，然后要高价化也没有，没有钱了啊，未来最差的状况是这样，然后地下化也遥遥无期，所以在这里还是拜托能够。好，谢谢，请坐。那我们中场休息十分钟。
好，我们继续开会。黄议员可以开始了吗？好，接下来轮到的是我们黄婉如黄议员，时间四十分钟啊，黄议员请开始，谢谢。谢谢主席，市长，还有我们市府团队，我们各位在场的各位议员同仁，各位练习的好朋友，各位电视机前面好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今天是我的市政总黄婉如第一次市政总咨询，第三次市政总咨询。市长，当市长很辛苦哈。谢谢。哎，市长，您就职一个一年又六个月哦，再过五天就六个就满六个月了。您对您的团队的满意度怎么样？我想哈。一年半的时间，市长不要您想了，你要很肯定啊，好。新的市府团队很认真，也很用心。那当然有些工作还没有到达我要的标准，但是我觉得整体来说哈，应该是有一定的水准了。好，一定有一定的水准哦。那市长，当然哦，我也针对哦本席的团队啊，对你们市府团队的感觉哦。跟评论，还有一个配合度哦，做一个让您知道哦。那我也本来啊，本席的咨询是在明天，但是哦，您告诉我说，您很希望，你不希望请假，你很希望听听我们议员同仁对于市政还有市府团队的看法，所以您一定要在现场，所以就改到今天十九号。针对刚才我们的题目，所以针对着这一点，本席啊认为说，真的，其实十九号也是讲，二十号也是讲。那十九号的话，您可以听听看，对于市政应心应格的事项，这表示您认真的一方面哦。谢谢。好，那针对本席团队对于你的团队的感觉跟评论，还有配合度，有效率的单位啊，交通局。环保局、卫生局、水务局、警察局、农业局、都发局、社会局、教育局，有没有站起来的？应该不止这些吧？局长啊，我想哦，你们在，我想哦，你们这些局长，我也感谢哦。你们的团队哦，对于黄婉如的这个服务团队平常的支持哦，跟你们积极负责的态度，以及对于我们市长的这个忠心哦，那当然那我也给你们拍拍手哦，好，只有我拍手。那接着哦，配合度差又没有效率的，那你们可以坐下来哈、哦，谢谢你们。那。配合度不高，然后又没有效率的团队哦，我想哦，你们哦自己认为说你们不能够达到六十分的，请站起来。好，大家都自我感觉良好哦，研考会、劳动局、还有经发局。公务局市长，我想哦，您对于市政，对于民众，您真的是相当的认真，也很珍惜您难得的这个市长的这个民众对您选出来的。但是啊，对于这四个单位的团队，我告诉你，他们病得相当的严重了。人力不足，消极，推诿，遇到事情推诿，哈，这些哦，市长，这四个单位，我希望哦，您能够将他们列入留校查看，可以吗？如果业务做得不好，或者是说那个我们公务员的士气低落等等这些情况，我深入了解后，我再来处理。好，市长，我希望您能够。本席的意见相当的宝贵。下一个，
市长，我想哦，这个在3月16号的时候，您冒着这个寒风啊，冒着这个大雨哦，到达了我们的2至5皮塘，接受我们这三个里龙翔、龙凤、龙寿这三个里的里民的欢呼哦，市长，大家的期盼哦，这三个里的期盼是什么？那里要发展成为一个皮塘生态公园，是因为这里总共是20000多个对，人口很多，人口很多，而且啊，在这里没有一个三个里没有一个活动中心，也没有一个适当的地方能够盖活动中心，而且哦，更没有公园预定地。对，所以这个皮塘2至5皮塘是他们唯一的寄托。能够在这个地方做他们的这个休闲，能够做他们休闲的一个那个运动的一个地方。市长，您也去了，也得到我们这个民众大家的拥戴，我很感动。你只要跟市长拍照的，通通市长接受，嗯，所以这一点让我们感觉到市长的亲民跟爱民。结果3月16号走了以后，市长公务局就宕机了，没有下文了。昨天呢，本席也请教过这个景观科，结果科长没有了，没有下文了。市长，这是不是让您漏气呀？啊？我想、那个，民众的期盼，然后民众的期待，我想你可以。2至5号池哈，它确实是适合发展成皮塘公园。我当天有两个主要的那个决定，第一个就是说能做的部分先做，那如果有土地取得的问题的，可以晚一点做。那当然要请公务局跟水利会协商。第二部分就是说，今年如果有预算，今年先规划先做；如果今年没预算的话，今年规划明年做。当时我主要是这样说，可是市长啊，目前完全就是停摆的状况。好，那如果有这个情形，我请公务局哦务必完成，那最短时间内把规划完成。你看看这么美好的景色，您看得到这么美好的景色，你希望，你是不是很期待，也很希望你的民众能够在这么美好的这个景色跟环境当中生活呢？这个案子应该是一个很好的建设，那也可以帮市民增加很多休闲空间。那我想当天我看了，我有请这个公务局哦，那么就要进行规划，那能做的部分先做，我想这个大原则是这样子。好，那市长谢谢。那如果真的没有进度哦，那就请局长负起督导的责任，因为当天他有去啊。是的，那但是哦，到目前为止哦，完全是停摆，科长也不知道有这么一回事。市长，我希望哦，本席的意见很宝贵，而且您也亲自到那个地方去承诺。当然啦，我们市政需要的经费是相当的多，我也希望哦，真的您可以分年，最起码在您这一任之内给他完成，可以吗？好，可以哈。好，好，谢谢市长。嗯，我想这么美好的环境啊，是大家所盼望的。那我就先为这三个里的里民哦，跟市长谢谢。那我们也期盼哦，我们公务局啊，不要推诿，不要在那边的就一问三不知，市长去了拍拍手，然后就算了，好不好？请要有积极的态度。请公务局哦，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哦初步的规划跟黄议员报告，因为我们看完以后还是要有进度。那3月勘查，现在5月了，那请局长掌握进度。好，另外市长，您的政见之一啊，就是爱心早餐呐、啊，市长。但是啊，这些学童并不买单呐、啊，并不能够感受到这个市长的这个爱心跟窝心。市长，你知道吗？再去叫囡仔吃什么？米线糊啦，市长，米线糊。真的，早上叫小孩子吃米线糊，你知不？知道吗？您看了有没有胃口？你们大家看看这个米线糊有没有胃口？啊？
爱心早餐一样要经过营养师认定。要您的爱心啊，应该是基于这个，要让孩子吃得饱，然后要吃得好，又感到窝心。市长，当然了、啊，我们也不能够怪这个厂商啊，30块的这个米线狗啊，真的是很没有胃口啊。市长，是不是可以加码，让孩子吃好一点？新的学年度已经加码。可以吗？ 我请高局长说明一下。跟议座报告哈，可以不可以、啊？我们新的学年度已经从30块增加到40块，是已经增加了。那我们就期盼着下个年度开始。我是希望啊，因为现在还有2个多月，这些孩子真的看到这些爱心早餐，大家都没胃口，是不是可以从这个月开始追加预算？也要追加嘛，是不是？为什么还要再等到9月呢？对不对？为什么要等到新的年度呢？是不是？局长说实在没有很多啦，这个加起来哦，真的全县全市加起来大概哦，真的是没有很多的预算啦，加到40块了，让明天开始、后天开始，甚至于从下个月开始，让孩子能够欢欣鼓舞的吃爱心早餐，可以吗？30变40哦，这个决定了，但是我们营养师认证还是需要。请教育局哦，再延议一下实施的时间。对，好，谢谢市长。我想哦，这个您对于这个富康巴士相当的重视，对不对？然后我也极力的配合啊。到目前为止啊，我已经第4台的爱心巴士，谢谢的富康巴士已经在过年前已经完成了，然后目前第5台继续的在集资当中。但是市长你知道哦，目前的富康巴士有2种。目前的富康巴士有2种，一个就是业者的签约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市府的富康巴士。你要知道，市长，我们市府的这个富康巴士根本没有去维修，没有去维护，根本没有去保养，它的轮胎几乎已经磨平了。标准的轮胎是多少 mm 啊？局长，你知道吗？那个警察局长，标准的是多少？1.6厘米，对不对？它已经到滑到光滑到没有光，已经到没有胎纹了。另外啊，它仪表板上面的这个灯啊，一直闪闪闪亮亮亮，已经大家都已经。真的不知道做下去哦，到底下一步会怎么样？心惊胆战的，安全带里面的安全带4条少了2条。市长，那您应该讲说，为什么这个没有人反映呢？这些的使用者啊的家属啊，怕列入黑名单呐、啊，以后叫不到车，所以大家都不敢吭气。市长，这个不用等到家属反映，这个本来就要保养。好，那个请社会局哦了解实际的情况，尤其是我们市府的部分的这个的那个富康巴士啊，真的哪一天出了状况，出了人命啊，才是真的是可怕、啊。所以哦，市长，我希望啊，这也是一个社会的福利，也是一个您在推动的这个市政哦的方向。我希望能够会后社会局你能够把这个积极的这个的车辆管理跟维修的情况请社会局哦务实的去了解状况。那我想不管是家属有无反应，社会局都应该善尽管理，做全面抽查啦，好让这些的民众哦免于恐惧。这一次全部彻查一次社会局所属的车辆到底有没有这个耗损的情况。市长说实在哦，您拆除了这个万寿路桥啊，给你1000个赞，10000个赞，这让我们桃园的这个发展哦没有阻碍。当初万寿路桥是因为桃林铁路走入历史化，但是啊，本席也积极的在希望能够把它拆除，但是我这个希望，我这个愿望也在您的任内实现的，市长。但是啊，我们还有3座的路桥，从贯穿后站到前站后站的这3座路桥，真的是没有人去理会它，不管它的安全性，
或者是不管它的安全性，还有它的美观，根本没有人去理，没有人去理会它。市长，我希望啊，真的，我们已经升格六都，最起码让在安全无虑之下，让我们这三座路桥啊，也能够改头换面，可以吗？您指的是桃英、广明跟民主三个路桥？对，这三个路桥。如果这三个路桥哈，当然配合铁路地下化之这个施工之前哈，仍然需要把它维护好。那这三座路桥，我们安排时间去看一看。好，我想哦，这个也不需要安排时间去看呐、啊，市长。真的，我现在拍给你的这些照片，你去看一下就知道。或者是你有机会经过民族路桥，扣扣扣扣，然后长满了那个植物啊，那我不知道那是叫做什么。这已经显示很久没有去维修了。好，而且这个安全性啊也是相当的重要。另外，下面一张图表，这个是我们的这个艺才班呐、啊，我们艺才班在班呢。对，市长，这个给你看一分钟，你看一下，你看一下这艺才班，这总共有两页。好，市长看好了吗？嗯，好，谢谢。哼，这个是针对我们一百年啊到一百零五年的这个我们艺才班招生的状况，这里面有包括国中，有包括国小。市长，对，您刚才看了这个图表以后，你有什么感觉？我想艺才班哈、哦，应该是大家都很想进去的。是很想进去哈，但是这个图表上面所显示的什么，来，我们慢慢的看。国中的美术班呐、啊，在就我们就104年跟105年，当然热门的学校还是没有变哈，还是没有变。那国中的音乐班这个问题就大了，去年104年呐、啊，总共有121个人报名，共录取的111个，总共要录取的是120个学生，等于是通通有奖，等于是通通有奖，只要你有报名，你就可以进去。但是啊，这个而且还不足额。今年呐、啊，93个人报名。总共要招收150个，而且其中啊还有福丰国中新增加的，要150名，结果招收了只有93个，哈，而且也是通通有奖。国中的舞蹈班啊，这个总共2个学校也是一样，去年是来报名了88个，但是啊。总共录取了55个，当然这每个学校的魅力不一样。那今年呢、啊，这个国中的舞蹈班50个，要招收50个，只有来了25个。好，这是国中的部分。另外国小的部分呢、啊？另外国小的部分美术班啊，当然一些当然美术班是没有什么样的差异。国小的音乐班去年啊，3个学校要90个来报名，50个录取46个，今年啊要90个学生，结果啊只有报名了56个。再来国小的舞蹈班，总共来报名了，总共来报名了61个，录取了52个。后来本席去问了，并不是有一些缺考的，
报名的人数跟缺考的人数，然后今年呢、啊，总共这两个学校总共只有报名了，加起来只有50个学校。市长，当您知道这是为什么吗？还有文化局长，文化局长这边，我跟你讲，当你们在欢欣鼓舞的开记者会，欢迎国外的团队来到桃园，来到桃园做表演，什么管乐节啊，什么嘉年华会啊，国外的艺人来啊等等之类的活动的时候，市长，你有没有想到我们桃园的艺才班啊已经不再受这个家长跟孩子的喜爱，已经大家不再向往来去念音乐班，去念美术班，去考这个，去考这个舞蹈班。局长，你知道，市长，你知道为什么吗？更有更离谱的啊，某高中啊，招生只来了5个，5个通通录取；某国中啊，来了10个，10个通通录取，然后通通要二招啊。市长，这个状况严重吗？我们即将变成艺术才能的这个沙漠，哈，即将变成艺术才能的沙漠。我们现在艺才班哦，还排队等着申请的很多。那如果既有的艺才班有招生不足或营运能力不好的情况，也要请教育局哦，要某些国中小的艺才班，他也可以让他转型。那因为有的我看排队的也是很多。市长，哪有排队啊？最有名的西门国小的这个音乐班，今年报名几个？啊，今年报名，今年还不足额，对不对？不足额录取，然后大成国小去年也是不足额，国中的部分要90个，来57个。市长，你还要再广设吗？你要把这个问题的症结找出来。哎，新市国小已经剩下10个了，去年录取了10个。哼，说实在了，我也跟我们的伟大的教育局长讨论过，结果教育局长回我一句什么？这样可以精致教学啊，市长，精致教学，音乐班要成团呢、欸，是不是？你不能成团，你怎么出去跟人家比赛？这有一个叫做团练呢、欸，音乐班有个团练呢、欸，你舞蹈班也是有一个团体竞赛耶、欸，对不对？市长，我想这个问题相当的严重啊。好，一方面呢、啊，美术班为什么不会萧条？因为美术的花费比较少，这也是主要的原因。我也希望我们的伟大的文化局长，真的，说不定明年呢、啊、状况更严重。我们从这个比例每况愈下，等到将来我们的这些的艺术人才没办法发挥以后，真的桃园真的是很凄惨的，会被人家笑死的。市长，我想哦，可能你不会吹萨克斯风了，你不会吹萨克斯风，所以呀、啊。我们对于这个音乐的推广，对舞蹈的推广，对于这些艺才的推广啊，并不是很积极呀、啊。没有，我参加的活动应该是最多的。我希望哦，会后教育局能够针对这个问题成立一个专案讨论，好不好？可以。记得、啊、针对艺才班的整个包括招生、包括经营、我记得当初我女儿考音乐班的时候，那时候真的都是200-300个要90个，美术班也是400-500个要90个，真的是每况愈下。市长，我的意见宝贵吗？谢谢黄姨的意见。这个艺才班哦、啊，我们特殊教育法规定的这艺才班，虽然有总量管制1.5%，国中有42班，国小有54班，有的经营好，有的经营不好。如果长期的趋势是艺才班哦招生不好的话，那这是警讯。那我想请教育局来研究，看如何让艺才班哦能够发展更好。
那有些学校在申请艺才班到现在还不能通过，我想要衡量每个学校的能力。好，谢谢市长。好，再我希望明年的招生啊，不再是像今年这样2266了。大园高中只有5个人来报名哎，然后再下一个，市长，这个电子晚年啊，当初我们大家标榜的是科技又环保啊，市长，可是啊，您看一下，真的是我一再的跟你们的这个殡葬所告诉你们，让这个需要的长官们自己去使用，但是啊，你们却便于形式，全部都是那一套。101岁的老先生英年早逝，我不知道是不是你们对于我们这个议长有意见啊？这个老太太英年早逝，她已经96岁了，还有我们的议员啊，里面也是我们的，尤其是我们议长的特别多，然后还有痛失英才啊。90几岁的老先生也是痛失英才啊！我不知道你们殡葬所到底在做什么，家属跟我反映，我也跟你们反映，但是你们好像大家都不当一回事，哈！还有这个英年早逝，这个老太太已经90几岁了，这个让我们的这个家属啊，看起来情何以堪呐、啊！市长，这是不是世纪大笑话呢？啊，市长，我想电子晚年也要不失庄重，跟这个配合我们的逝者的身份，所以我想，如果有这个情形哈，是电脑错误或人工的错误，请那个民政局先回答一下。市长啊，都不是电脑错误，也不是人工的错误啊，是不当一回事啊，是不当一回事啊，你知道吗？有时候甚至于更尽调，底下空白的在那边跑。那个，请我们汤局长来说明一下。我跟你讲啊，汤局长也不知道了，应该要好好的检讨。我们会请专人在处理这个电子晚年的事情，这个真的是很不适当。你有没有看过啊？你有没有看过？我刚刚看了，真的是很不适当。我跟你讲，你好好的坐在那个地方看呐、啊。你真的会觉得很可笑哎，是不是？哎，男生是音容宛在，哈，然后女生啊，有的是痛失英才，年纪不论年纪，虽然人生70才开始，101岁的才31岁，我想这个解释哦，不知道是不是可以解释的过去，是不是？啊，是不是？真的很不适当，真的不是哈。我希望哦，真的你们要用心呐、啊，市长。5月16号啊的一场大雨哦，这个突如其来的大雨哦，也凸显出你们这个市府团队啊的螺丝真的松了。在这5年内啊，我经过了，那个副市长，你不是要请假吗？请。OK。我跟你讲。在这5年之内，我面临到2个团队对于这突来的雨的这个的那个应变呢、啊。5月16号，真的实在是水务局就有的这个排水的问题没有解决，还是继续在淹水，这已经是1年半了。虽然你刚才很高兴的告诉我新邦路没有淹水。但是还是有其他的地方淹水，哈。然后啊，我们市区的交通啊，根本没有疏导。我不知道你们的那个这个，你们的那个灾害指挥中心，最我能够确认到8点钟都还没有成立。民族路桥底下的水真的还是满满满，到11点钟，你们的水务局。才载了2个抽水机，那个抽水机根本没办法抽水，根本不够抽的。那个厂商跟我讲说，啊，这抽几礼拜拢抽不完呐、啊，啊，然后啊，我们外面的交通乱成一团，有公务员7:20从
八德出发，到十一点钟才到，才到市府上班。然后桃荫路啊，水一直淹，荣华路也在淹，春日路桥底下汪洋一片，工业区的排水，还有我们东门西一片汪洋啊。市长，真的，这个让我能够感受跟比较到当初六一一的团队的积极，真的是无政府状态啊。市长，我想这一点哦，当然我们也不希望哦，这个灾害哦，常常会有这种突来的大雨，但是我希望您对于这种的应变，能够把你的团队能够训练好，可以吗？是，那一天大雨确实大，那水务局、警察局跟消防局各单位，其实当天早上都在努力的抢救当中。哎呦，可是、这个、局长，这一点不要误会、啊。可是市长，我在外面，因为他的那个淹水区，我的感觉哦，我跟你讲，更离谱的是树人三街，到了十点多，水还在泡，不知道什么地方出了问题，水还在泡。所以这一次哦，也可以了解淹水的成因，要做检讨。我们原来的那个区排有哪些地方需要改善？好。水务局长是，我想哦，针对哦这个这次桃园区的淹水的部分，我希望您在检讨的时候能够通知本席，可以吗？可以，因为在本席认为说旧的都没改善，新的又跑出来了，像龙寿街、树人三街这些都没有，以前都不曾淹水的，然后啊，还有我们成功路也淹水了。是不是？到底是问题出在哪里？ 是平常没有疏浚，还是平常没有做疏通整理，或者是怎么样？好不好？是，这次主要是桃园的这个雨量超过。那你不要讲雨量啦，六一一的时候雨量比这个快又急呀、啊，你不要推到雨量啦。你是一个水务局长，你不应该推啦。没有，他不是要推啦。刚刚才夸奖你啊。那个，请水务局哦，把每一个淹水区的成因都分析清楚，哪些区排或者是哪些措施不好，那都要改善。另外还有哦，真的，很多孩子大学毕业啊，我算一算哦，他们最少哦要背债背50万，最少学贷从高中一直到大学要背债要背50万，那个我们。伟大的局长，劳工局长，为什么今年的300个这个攻读的机会，你们没有排付？为什么？啊？然后啊，还附加一个，今年的那个什么，去年有参加的，今年还不能报名，这是为什么？跟医生报告，这是为什么？这是劳动部那边要求，因为这是这什么劳动部要求？预算是编在我们市府啊，对不对？为什么劳动部要求？然后那个青年事务局长，你有为这些的学子争取吗？啊，是不是？你有为这些青年学子争取吗？有没有？我们有跟劳动局这边多加配合，针对这个就是配合他，要这个能够有排没有排付。是不是？不是这样，因为这个整个预算哦，刚如同劳动局长讲哦，这是从这个劳动部拨发下来，那我想这个整个权责应该是在劳动部。这样子、你们不要都退到中央啦。这个劳动部的规定如果不合理，请我们劳动局反映，对不对？我希望啊，今年简章出去了，今年是这种相当怪异，本席当议员也当了那么久了，相当的怪异的一个这个做法。我实在不知道哦，我实在不知道你们的思维在哪里，想法在是怎么样？劳工没有替劳动学子着想，然后啊，青年事务局也没有想象到这一点。我希望明年呐、不要有这种的。这个我们来跟他劳动部这个去六月的规定哈、要求各县市政府说禁止重复参加，跟这个不能只有弱势的家庭参加，这规定。我认为也是不太合理，我请劳动局跟劳动部来沟通，
希望说这个部分还是能够吼考虑到这个弱势的需求优先。好，谢谢。或者说用一定的比例的方式来处理。好，谢谢市长。另外啊，市长说实在哦，您在4月26号成立了性别平等办公室哦，真的也创下了全国第二个尊重男女工作平等的任务编组的一个任务编组的一个单位哦，真的大家都替你拍拍手了，哈，市长。但是啊，这您忽略了一个就是办公室防治性骚扰的这个重点。当然，您或许会讲说那个人已经离职了，市长，那一批狼啊已经离职了。真的，我想那批狼的离职啊，我们市府里面啊还有一批狼啊，那批狼就坐在我们的这个，还是在我们市府里面，还是坐在我们的这个备询席啊，呵，市长，他告诉他的属下。我老婆给我算命，说我可以有老二的这个命，有老二的命。我看哦，你没结婚，你很适合。市长，这算不算办公室的性骚扰？算不算？我想，性骚扰定义言语跟行动都是。言语跟行动都是，哈，市长，我希望真的，你们这些政务官，你们虽然是流水官呐、啊，但是你们是市府的市长的团队，我相信你们在坐台上的谁讲过这句话，你们心里有数，哈。我也希望你不要用怒视的眼睛对我，有没有讲你心里有数，我也不希望伤害到第二个无辜，可以吗？啊？所以市长，我想这样子啦，勿往勿重啦，如果真的有这个情况的话，我们都会处理。市长啊，你知道碰到这种事情，那另外一个是事务官呢、欸、他比较倒霉耶、欸、他不只要做4年呢、欸、他要做很久耶、欸、不管是他的职务身份是什么、嗯、这个性办公室的性骚扰是违反规定的，只要我们知道都会处理。好，我希望从今天开始啊，我们市府大家上班来工作，大家都有免于恐惧的这个自由，可以吗？啊，市长，这本来就应该，我也希望啊，您的爱民亲民的这种的心呐、啊，不要，您爱民亲民的这个的心，不要被那一粒屎坏了一锅粥啊。好，谢谢。可以吗？建立一个性别友善的办公环境，这是我们的责任。那任何事件，那么我想，如果这个，我想勿往勿重啦，勿往勿重哈。对，好，那我不希望以后还有这种的问题发生。另外哦，针对本席今天所做的质询哦，虽然哦我是在重感冒，但是我发觉感冒好了，嗯，谢谢，这是最好的一贴药。但是我看到了我们卫生局，也看到了我们社会局哦，真的常常让我们，常常让我们这个在洽公的时候的困扰，生活辅具跟医疗辅具，生活辅具要跑到社会局，医疗辅具又要跑到我们那个卫生局，为什么不能够把辅具单位能够合并呢？为什么要让民众这样子跑到这边碰个钉子，跑到那边碰个钉子，是不是？你们就专职专业合并嘛，是不是？这样子，生活辅具、医疗辅具哦，它是分开没有错。那我想社会局跟卫生局窗口可以互相转介，你们建立一个合作转介的机制，把它完成。然后早疗辅助啊，一个是社会局，然后复健的服务啊，又是卫生局跟教育，这两个就不一样。对啊，这就是弄得大家弄个不飒飒。这样子啊，各单位哦，如果说在这个申请案不是他的职权管辖，要建立合作转介的机制。那比如说他民众来申请，他不知道是哪个局，那确实有可能产生误会。申请表格呢，一样可以做转介。好，可以用这个表格转介到另外一个局去。不用转介啦，市长，就一个单位哦，一个单位全责负担啦。没有转介，我跟你讲，
转介也不代表退件，转介等于受理完成啊。不是啊，但是你让民众这样子扑走到这边又扑到那边，没有对吗？我是说，因为它的类型可能真的有很多差别。我现在就是解决黄议员说的问题，受理了就算受理了，那转介是我们内部的事情。好，谢谢市长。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请林茂群刘议员啊，刘议员啊，那个谢章文谢议员，对不起。那谢议员请发言哈，谢谢。那个被询的可以离开，好，谢谢。议长，对，议长对不起，稍微等一下，因为电脑又跑掉了。好，好，谢谢。好，议长再讲一遍嘛，因为刚把我名字讲错，再讲一遍，因为重新计时嘛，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谢章文谢议员发言，时间40分钟啊，请发言，谢谢。好，谢谢议长哈，郑市长，还有我们市府团队啊，以及我们议会各位同仁，新闻界各位好朋友啊，大家午安啊。那我想今天是这个会期的最后的一位这个施政的这个总质询啊。那因为时间上非常有限，所以我仅就几个问题啊，来跟我们市政府哈互相的这个研讨，然后也提出一些中肯的一些建议啊。那第一个呢，我想请教一下市长哈。我想有关于这个我们桃园市政府哈，在你的这个带领之下，我们有意要全盘这个来打造这个所谓的这个台湾的魅力金三角，不只只是桃园的这个金三角啊。那我想这个计划呢，其实现在已经很成熟了啊。我们也很感谢市长哈，给我们编列了很多的这个经费，因为这个桃园云南的这个龙岗的这个米干节，其实我觉得大家应该跟我一样同样的这个感受哈，毫无疑问的，这个是我们桃园市哈推动观光啊最好的一个亮点啊。因为我们不但把地方的这个节庆的这个活动推到全国有知名度，而且更重要的是走上了这个国际的舞台。那特别是今年的今年啊，我们还邀请了很多外宾啊到现场去感受到那个节庆的这样子欢乐的这个氛围啊。那我觉得我要代表地方哈，谢谢市长跟我们管理局长的这个用心啊。但是呢，这个魅力金三角的这个部分啊，我觉得就是我们现在其实主要是以云南文化公园为一个中心点啊。那市长其实在去年的时候已经承诺我们要盖一个所谓的这个异域故事馆啊。对。那我想请教一下跟文化局长哈，我们现在这个异域故事馆哈，我们经过我们有做这个评估调查的一个报告，那有做一些选址的这个评估啊。那我请教一下，这个异域故事馆它现在那个地点到底确定在哪里？等我们选址那个评估结束之后啊，这个研究调查相关结束之后，我们会公告，然后会给区公所来做规划设计。我跟你讲，那个市长哈、啊，跟那个文化局张局长哈、啊，我是希望哈、啊，因为你们是做了很好几个地点的这个评估，那我是强烈的建议啊，我们这个异域故事馆哈、啊，一定要把它设置在这个机关这个六号用地上面，因为第一个它紧邻的这个云南文化公园哈、啊，然后呢，它可以跟当地的这个所谓民众还有店家互相的一个结合，然后营造出一个特殊的一个所谓的就是魅力金三角的这样的一个观光特殊的这个景点的这个气氛啊。其实我想一个观光景点它之所以能够吸引人，不外有几个元素哈、啊、包含在里面。第一个就是要有故事性，那这个地方呢有这个特殊的异域的故事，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文化，我们这个地方呢有非常丰富的这个云南文化，那第三个呢就是要有美食。我想这个地方的这个美食跟我们金发局，我们有推就是在推一个跨族裔的这个
美食这个文化季嘛哈。那第四个呢，就是丰富的这个人情味啊，我相信大家到那个现场去啊，都可以充分的这个感受到。因此我在这边哈，我希望市长哈能够承诺，我们这异域故事馆是不是可以放在机关六号用地上面，可不可以 ？OK， 先谢谢张文议员的建议，连续两年哈推动魅力金三角计划，包括异域故事馆。那现在文化局确实在进行那个文史资料调查跟选址，那我想您提的标准，其实我个人是认同的。那选址要考虑到故事、文化、美食跟社区的连结。那如果脱离这个地方，那就不叫异域故事馆，啊，因为它是代表说那个年代哈，那么逃离了战火，能够来这边安身立命，带来了这里云南的文化。所以这个要离开这个地方太远的话哈，就算交通条件比较好，我觉得也不是很恰当。就感觉上也是有点牛头不对马嘴的这个感觉嘛。我想那里的路确实比较窄，但是那里的连结性强。所以市长哈，你有这个敏感度哈，我就希望市长哈，你第一个一定要把这个异域故事馆哈新建在云南文化公园旁边的机关六号用地上面哦，这是第一点建议哦。那第二个呢，其实你看到这个方圆范围之内啊，其实它有很多的这个连外的这个道路，包括我们的这个乾隆街，包括我们的后龙街，那包括我们的中山路，那包括我们的这个中正路，还有中正五路，甚至到这个巴德的龙宫街，那以及这个新生路的这个部分啊，那我觉得现在现有的这个交通状况啊，因为其实需要花一点点时间去做一些交通秩序的一些维护，那甚至是有一些计划道路呢，我都觉得需要去做这个辟建啊。那除了这个以外，我觉得比方说景观，就是这几条街它的那个景观意象的这个营造，我觉得这个也是很重要啊。那这是第二点啊，特别我觉得我们在打造这个魅力金三角的时候，特别跟市长做一个建议啊。那第三个呢，我觉得我们吸引了很多观光人潮以后，其实面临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呢，停车的这个问题啊。那在这个所这个整个这个方圆的这个范围之内呢，事实上呢有四个啊停车场的这个预定地啊，有四个停车场预定地啊，一个是停八，一个停九，还有停十和停十一。那我们现在停九的这个部分呢，现在已经规划完成，已经正在使用了。可是呢，它跟这个云南文化公园跟艺术馆这边呢，其实还有一段距离，而且它能够提供的这个停车的这个容量大概只有30个而已，不足以使用啊。所以我会建议啊，就是是不是在停十一的这个部分，因为这块土地是属于国有财产局的这个土地，那可以新建12层楼的这个停车场。虽然我们现在的这个需求停车量没有这么大，但是呢，我们可以先盖2层楼啊，这个作为停车场的这个用地啊。那再来，我们可以把一部分的这个空间啊，来满足附近几个里啊，就是跨行政区域啊，市民活动中心的这样的一个规划设计哈。我不知道市长的看法怎么样。我想异域故事馆跟云南文化公园，那确实是将来办活动的亮点。那搭配的景观工程或者是道路的工程哈，这个应该是要陆续来配套做。那停车场设置在哪里哦？我们来实际去请交通局来协助评估一下。我觉得哈，市长哈，其实我跟你，跟你，因为那上次哈到现场去做这个会勘哈，因为好像那个地是国有，邀请了好多次哦，你到现在一次都没有去过。其实我不是难过，我还真的有点伤心的。我希望哈，一定会去，你能够把对其他地方的一些热情哈，是不是也可以给我们这个区块哈，多一点点啊？那我希望我们这个会勤完了之后，能够尽速的安排一些会勘，两个礼拜内我安排勘察，好不好？这个云南文化公园这个一搭配的停车的相关的这个设施哈，一次全部看。我觉得哈，就是在涵盖在中山路，那么就是乾隆街、后龙街，还有这个龙平路的这个部分呢，它是一个传统的这个中正市场嘛。那这个基地里面呢，有2块市场预定地，那我也希望把这个市场预定地啊，4、5跟4、6的这个部分呢，那我们一并啊，把它做这个。跟这个国有财产署用移拨有价移拨的这个方式，或者是说用代管的这个方式去取得，然后跟中正市场啊一起来合并做，做这个规划，发展成一个观光的这个早市，好不好？拜托市长。好，这个一起来看。好，一起来看。好，拜托市长一下哈。那其实这个商圈啊，目前就有这个所谓的敏感节啊，或者是火把节啊，那还有双十国庆的这个
升旗典礼，那还有这个中秋晚会，那甚至包括就是我刚刚提到讲的哈，这个金发局的这个美食文化，跨族裔的这个美食文化，还有这个云南文化的一些推展哦，其实是非常丰富的啊。所以我在这边要拜托哈，我们管理局跟我们的金发局、跟我们的公务局、跟我们的交通局，包括我们的文化局哈，我希望大家能够跨局势的来紧密的这个联系啊，让这个地方呢能够成为啊我们真的一个很棒的一个观光景点啊。那第二个呢，我要请教市长的就是说哈，市长你应该能够体会得到，其实我们桃园市是国门之都嘛，对不 对？其实我们桃园市哈，在整个我们中华民国的这个地理环境、台湾的地理环境上面，扮演很重要的这个关键的这个角色。为什么呢？第一个，我们有桃园机场，然后呢，我们有港口，然后我们那个国防大学在这边，中科院在这边，陆军总部在这边，然后那个六军团也在这边，甚至还有很多其他的这个军事单位都在这边啊。但是呢，随着环境的一个改变，其实有很多的这个军事用地，它的这个使用的这个状况哈，其实并不是那么好，也就是说它的使用度变得很低了。然后第二个呢，甚至还有的这个营舍或者是营区，它已经闲置出来了哈。那根据我的这个找了一些资料哈，做了会诊以后啊，其实我们会发现哈，就是除了新屋复兴以外，那军方现在有在我们桃园有的这个土地面积哈，大概是1897万平方米左右哈，那其中已经在使用的大概占67%啊，有1271万平方米啊。那我觉得我们要关切的一个重点就是闲置的这个部分，闲置的这个部分呢，大概占了31.14%啊，大概是面积大概是590万平方米左右啊。所以我认为我们这些闲置的这个营区，其实对于我们地方上的这个发展，如果不去好好的做一些整理的话，有很重大的这个影响啊。那同时也会成为环保跟治安的这个死角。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哈，它也没有办法做到地尽其力啊这样的一个目标啊。所以我就在想说哈，我们未来针对我们桃园市辖内我们这些军管闲置的这个营区或者是营舍，那甚至是包括低度使用的这些营区或者是营舍的话呢，我们可不可以朝几个方向来做这个规划啊？因为市长上任之后，你一再强调要盖一些社会住宅嘛，好，然后包括我们一些休憩公园，或者是我们一些运动的场所，甚至是亲子馆，或者是图书馆，甚至是包括我们的这个托老中心，或者是长照中心等等啊。我觉得都可以做，来做一些规划哈。我不知道市长的看法怎样。谢谢。那么军方在桃园有很多闲置营区，那确实如同谢议员所讲的，应该有超过30%以上。那我们确实在去年哈代管了一些营区，那也合作开发，包括大溪埔顶营区、中立的中原营区跟内力北营区，那这三个都是进入都市计划的时程哦来开发。但是我看哦，中立跟平镇还有杨梅还有很多的营区哦值得开发。那现在我们的中央政府针对社会住宅，那么包括古迹的维护、文化资产这几个方向，要求无偿拨用。新的法令，好，新的法令修改，已经修改了。那如果是无偿拨用的话，其实对我们桃园市政府来讲，应该是一个大利多，对不对？是一个利多，也解套了。好，是一个大利多。所以市长呢，我现在哈，下面要给你看三张图片啊。那这三张图片啊，你看一下，就这个哈，第一个哈，就是闲置的军用营区哈。那这个地方在哪里呢？其实我们现在龙岗路正在办拓宽的这个工程， 对不对？我们龙岗圆环也在做交通秩序的这个改善，好，现在已经在积极的在做这个人行步道的这个规划。那我们在龙南路、龙东路、然后俊南路、六军团以及龙岗路口，我们的交通号志已经设起来了。可是呢，然后呢，在这个中立往大溪的这个方向呢，左边呢有一个国军艺文活动中心，当然我们文化局现在已经把它申请为历史的这个建筑物嘛哈，要做一些艺文空间的一些规划哈，那我是举双手赞成啊。但是你除了这个马路的开辟、交通秩序的这个整理以外，最重要的有两栋的这个建筑物啊，必须要去做这个处理啊。
那这个就是我们往中立往龙岗的这个方向右侧的这个部分哈。那有一这边呢有三笔的这个土地是西寮西寮段中立的西寮段有三笔土地，大概是四百二十平方米左右啊。那以前的话呢是军方租给土地银行，然后我们以前龙岗派出所也曾经在这个地方过，然后曾经有短暂的这个时间有一个宪兵排也在那边进驻，现在全部闲置在那边啊。那它的这个状况呢，你看这边是这个围篱，这个围篱是为什么呢？配合龙岗圆环交通的这个改善工程的时候把它围起来，所以当这个围篱一拆除了以后，这个建筑物的外观，也就是它的这个走道的这个部分，你看到的是哈，这个天就是屋顶啊上面严重的脱漆，而且钢筋裸露哈，那非常非常的难看，那会变成是说我们那整个区块都市景观的变成两处的这个毒瘤啊。那内部的这个部分呢，你看它很严重，全部都长青苔了哈，然后同样的是严重脱漆屋顶的部分，那地板的这个部分呢布满了青苔，而且呢积水，那整个那个空气啊其实是充满了这个恶臭哈。那第二个的这个部分呢，就是有一个就是国军北部地区的这个招募中心，就是在左侧的那个部分哈。那现在呢大概三五年之内，那这个基地所有的人员全部会清空，会清空，所以这个土地呢也会被闲置在那边啊。那这个土地大概有2500平方米左右啊。那我也希望说市长去积极的跟我刚才讲的那三笔土地全部加总起来，规划成一个什么呢？图书馆或者是亲子馆，那或者是我们的这个长照中心啊。因为这个七块可以服务多少人呢？可以服务我们平镇的十个里，然后八德的一个里，然后中立的七个里，总共加起来是十七八个里哦，就是地理相关的这个位置哦。所以我就拜托那个市长哈，能够多用点心。那再来就是龙岗大操场这个部分，我想龙岗大操场这个部分啊，特别谢谢市长哈，帮我们编列了2800万的预算哈，做了两个这个天幕篮球场哈，跟这个排球场。可是除了这个以外，大部分现在的这个空间事实上已经变成一个开放性的这个综合运动场啊。其实军事演练的这个功能事实上已经非常的这个示威了，所以我希望哈市长能够拨一点时间跟我们的这个都发局，跟我们的这个公务局，然后跟我们相关的这个科局室哈，去拜访一下军团的这个指挥官，然后跟他们共同来检讨是不是这个区块哈可以，我这个区块我们可以来做一些共管计划的这个实施，好不好？ 好，那这是有关于这个龙岗圆环的对适合移拨的设施跟龙岗大操场，对，我们一并跟国防部来协商。是，好，谢谢市长哈。那第三个哈，可能有速度要讲快点。第三个呢，要讲的就是有关于我们市区道路养护工程以及人行环境哈，就是没有障碍业务的这个检讨哈。那我想公务局长市长您请坐哈，公务局长，哎，你坐。那个内政部营建署哈，在1996年的时候就开始推动全国市区道路养护工程以及人行环境无障碍的这个考评的这个计划，对不对？你知不知道这个计划？我知道。你知道这个计划吗？对不对？哈，那它的这个评比的这个项次呢，就是以政策作为，那么还有这个实际的这个作为两个面向，来作为我们道路养护工程跟人行环境无障碍设施的这样的一个一个评比的这个主要的一个内容嘛哈。是。那其实呢，我们在哈，我就给你看一下资料哈。其实我们真的还蛮认真去做一些整理哈。我们公务局的这个预算，其实我们从来没有为难过你们啊。你看我们在道路养护工程跟人行环境行塑的这个部分，其实呢，100年到103年，我们曾经都有很好的这个成绩。我们曾经得过3个优等，然后得过1次的这个甲等啊。可是然后103年到105年呢，我们的预算哈，每一年都增加。我刚讲，我们议会从来没有为难过我们的这个公务局，因为地方上的这个建设，我们一定会全力的这个支持。103年，我们公务局编列的道路养护经费呢是17.7亿，104年增加了7.7亿到25亿啊。那105年呢，虽然比较减少，但是呢也有高达18.5亿啊。那这些经费都不含
各区公所的这个经费哦。那理论上来讲，钱变多了，我们应该工作应该做得更好才对啊。结果呢，你看这次去年104年的这个道路养护工程跟人行环境的这个考评的这个结果是怎样？我们养护工程的部分优等台北市、新北市，如果拿六都来做比较的话，台南市啊，甲等是台中市和高雄市。对不起，我们桃园市得到的是什么呢？我们得到的是乙等。人行环境的这个部分呢，优等是台南，甲等呢台北、新北、台中、高雄。对不起，我们桃园一样是乙等。我就请教局长，我们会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状况？谢谢一周关心。我想跟一周报告一下，这个去年考评哦，大概就是103年以前的资料。什么？103年的资料？因为他考评是去103年的考评的时候的缺失。我跟你讲，他这个什么时候公布的？他是105年今年的1月份公布的。105年1月份公布的，他考评的是104年的。我就知道你会讲说那是103年的，不是你任内的事情，对不对？但事实上不是这样啊。跟一桌报告，他第一项就是看说103年的考评的缺失有没有去改善啊，这是第一点。我想我们有去检讨说，那好，那你讲到重点了。103年，你104年，你不管是道路养护工程的这个部分，或者是人行环境的这个部分，主要考评的一个重点就是根据103年有缺失的这个部分有没有去做改善嘛，对不对？是。那你们有没有改善？没有啊，所以你才会得到乙等啊，对不对？那我们有没有给你经费的这个支持？有啊，103年的时候10几亿啊，104年的时候就到25亿啊，我们也没有为难过你们啊，对不对？那为什么做不好呢？所以啊，局长，我拜托一下哈，不要推卸责任。我们面对这样的一个成绩，跟我们议会对你的这个支持的时候啊，说实在，我看到这个成绩啊哈，我还真的替你觉得蛮难过的哈。当然，我们在这个部分，我就经费投入的这个效益来说，我觉得这个部分呢，我们公务局哈的确要赶快去加以改善。我希望明年度的这个评比哦，不希望这个我们桃园哈这个乙等哦再连庄，好不好？是。那这部分哈，那其实呢，我想有关于养护工程的这个部分哈，其实台南呢，他们得到道路养护工程还有人行环境的这个改善的部分，他们得到这个两个优等啊，那成绩很好。所以我就希望说，我们可不可以复制台南的这个经验？那包括前端给料的这个部分，我们可以派人进驻到沥青的这个半合厂，然后在施工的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严格要求我们的这个监造这个就施工人员能够把路能够铺好，然后把路呢能够铺平嘛，否则的话每一年我们那个研考会在做这个施政满意度调查的时候，我们路平一向被老百姓最诟病的就是路平的这个部分嘛，是不是这样子？那另外呢，我觉得那个管挖，就是我们桃园市有一个那个市区道路挖掘管理自治条例啊，我也希望能够真正落实去把它做好啊。除了这个以外，我们现在有一个巡查道路巡查的一个机制嘛，对不对？是。你巡查回来之后回报之后要立即去做这个反应，反应完了有反应什么东西呢？你要赶快派工，然后去把这个道路用最标准的这个方式去把它修复完成嘛，对不对？你比方我现在讲个很简单的这个例子哈，你看我们管挖，我们成立了一个管挖联合服务中心，对不对？你到底有没有发挥功能？我认为功能不大，为什么呢？你这个单位你干脆撤掉好了，为什么呢？你看我举两个例子，你现在环中路上面，对不对？你管挖了已经很久的这个时间了，到现在路面还没有恢复平整，这第一个。第二个，我们金陵路二段的这个部分，因为葡萄王生技公司到我们平镇来做这个设厂，然后这个有管挖的这个工程进行完了之后，做了这个假修复，到现在已经超过3个月以上啦，对不对？我跟你们反映过很多次，到现在也没有办法去做这个执行，简直是我觉得简直是很难让人忍受，很难理喻，哎，对不对？那改善环境的这个部分呢，其实我们现在看到啊，很多人行道部分，这个当跟公务局这个交通局哈有一点关系哈，像我们有一些就是人行道上有一些路霸或违停的这个部分哈，那我也希望能够去
加强去做一些这个规划，能够保行人行环境的这个畅通。好，那我们有一些无障碍设施的部分，比方说这个坡道的部分、扶手的这个部分，或者停车位的这个部分设置等等，我都希望哈能够真正的能够去落实了，不要每一次每一年这些评比的项目都被拿出来被批评嘛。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也希望我们公务局能够针对我们人行环境无障碍的这个部分啊，你要全面去做一些做一些清查。比方说有一些人行道上面有很多的这个什么呢，电杆，或者是有一些是停车亭，或者是消防栓，对不对？还有一些变电箱设置在那边，就是所谓的不当的这个设施，妨碍放的位置不对，妨碍到那个人行的这个那个走路的这个畅通嘛，我觉得都要去做一些改善。我们升个直辖市要有直辖市的这个那个格局嘛，对不对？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有一些哈新建工程的这个部分啊，我觉得路面的这个铺面的这个部分，那我也希望哈能够特别提醒啊，就是止滑的这个部分，还有这个铺面平整的这个部分，你不要在哈人很常常进出的这个地方呢，去铺很多的那个叫做什么砖啊，那个就是一块一块粘起来的，就不是打柏油的，去做一些紫草砖，类似紫草砖那样子的。那有时候你一踩一踩的时候，时间一久了之后，它就会脱落嘛。而且女孩子穿高跟鞋，常常会那个鞋跟会踩在里面，没有办法拔起来嘛，哈。那还有那个就是行人防护设施的这个部分，比方说像学校旁边护栏的这个部分，那交通号志、斑马线的这个设置等等啊，我觉得这个我们都要去做一些做一些改善了哈。那当然，我觉得我们公务局哈，其实哈在人力资源的这个分配上面哈，我也替我们所有的这些公务人员啊，其实感到不平。为什么呢？其实你看哈，北北桃，如果用北北桃三个县市三个直辖市来做这个比较的话，我们的这个养护的这个业务的这个比较哈，台北市呢，台北市它的这个养护面积哈是我们的1.3倍，好，是我们的1.3倍，我们是1717万平方米，但是他们的这个人力呢是我们的6.7倍，好，那台北市新北市它的这个道路养护面积呢虽然没有我们的多，可是它的人力呢也是我们的2倍多，好，也是我们的这个2倍多。那所以你针对这一部分呢，我觉得市长哈应该要，就是我们应该要在人力资公务局啊，特别是养护工程这个部分，人力资源的这个部分哈，我觉得我们要去加强做一些人员的一个编制跟补充啊。你看啊，这个每一个人平均道路维管这个面积，我们桃园市是21.5万平方米哦，那是我们台北市的多少倍呢？是台北市的，我看一下啊，是台北市的4.9倍，然后是新北市的2.8倍。那我们今天要公务员把，就是我们基层公务人员要把事情做好，对不对？我们不能说他们的业务的量就是非常非常这个沉重的，那我们不能说要马儿好，要马儿不吃草，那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我要拜托市长哈，就是在人力资源的这个部分，能多给我们公务局好一些这个支持哈、好不好？谢议员咨询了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就是我们养工处哦，人力明显不足，有道路、有公园、有各方面要养护，所以我们目前真的是有点 overloading， 负担过重了。所以我想哈、我跟人事处有商量说，要如何让养工处人员可以增加，那至少。人事总处还没通过以前，我们技工啊、约雇人员要增加给他们，要不然每个人都办非常多业务。对呀、我觉得每个人都要过劳死了，对不对？而且那个流动率可能都会很大嘛。因为确实压力过重，我们台北市580个人，我们只有80个，所以这个差太多了。啊、好，谢谢市长哈。好，公务局长您请坐哈。那接下来呢哈，那个我觉得市长哈，这个问题哈，你必须要把它当作哈，我们桃园市的这样桃园市的这个。这个安全事件哈，来看待哈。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这个议题我在议会讲过很多遍，就是有关于红火蚁的这个防治的这个部分。因为我们现在红火蚁桃园市啊，红火蚁的防治的覆盖率哈，那事实上是大概只有64%多哈。那我们现在防治的这个重心
是在公用的这个土地上面，还有农地上面，那私人的这个土地呢，其实没有把它规划在里面哈，所以我希望能够把这一部分呢一并涵盖在里面，要全面做一个这个清查啊。那讲到这个经费的这个部分哈，其实哈说实在的哈，那个市长哈，给你看这张表哈，我花了很多时间去做整理哈。我们从事实上从民国九十三年开始，我们就开始做这些红火蚁的这个防治，从民国九十三年一直到105年。这个中间呢，一共有13年的这个时间，我们一共投入了多少的这个经费呢？我们一共投入了经费超过7亿多哈。那这个蓝色这个蓝色指标的这个部分是从95年到100年这一部分呢，我们红火蚁防治的这个经费全部由中央来做这个补助哈。那从101年到105年呢，101年到105年呢？那红火蚁防治的这个经费呢，大部分由地方政府，也是由我们以前的县政府、现在市政府，那跟乡镇市公所或者区公所来互相的做这个配合哈。那我们现在看到一个数字哈，你从这个因为93、94年我找不到那个数字，所以呢，如果从95年开始到现在的105年哈，我们的这个就是经费呢。增加到这个93年到100年中央补助的这个经费哈，它一共增加了多少倍呢？增加了3.7倍哈。可是它红火蚁防治的面积呢，变化大不大？不大，每一年都差不多那样的面积，都是3000多万公顷，好，一直都是那个样子。我就觉得说很奇怪了，然后呢？你看到我们这边哈，就是市长您上任之后103年嘛，对不对？好，虽然是年底啊，我们的红火蚁防治经费呢是4341万，然后呢到104年呢，突然增加到7000多万，那今年呢，我们105年编了多少钱呢？编了5560万，可是实际上需要花多少钱啊？实际上需要花2亿4000多万呢，对不对？房子的面积一样没变，就算有变，变化也不大。所以呢，钱不断的这个投入，可是红火蚁呢，一样活得非常的这个快乐。喂，那个市长，我昨天哈到为了今天的这个质询，我昨天特别啊到宋屋里去哈，那个宋德耀宋里长哈特别陪我到这个田埂上哈，短短不到20公尺的这个田埂，就有5处的这个蚁堆。蚁丘，这个蚁丘的这个密度啊，那个高到让你觉得不可思议。你走在上面哈，你都觉得非常的这个危险哦。所以我就在想说哈，我们这个到底有什么方法哈，可以那个，我再给市长哈看一下那个严重的这个数据哈，你看一下那个投影片哈。那个我们房检局曾经委托国家红火蚁防治中心跟这个农委会，针对我们就是全国哈这个红火蚁哈，它设一些监测点，然后监测点之后，它后来呢就发现了一些红火蚁的这个发生率的那个结果哈。我们桃园市啊是重灾区，哈，我们的比例发生率是多少呢？7.41%哈。然后新北市呢是3.46%，新竹县市呢是2.64%。我们几乎是人家的2到3倍哈，真的是非常非常这个严重。好，所以市长，你现在接下来看到这张照片哈，就是我昨天去那个找了一些红火蚁啊，等一下市长可以看看红火蚁生长的这个状况哈，真的是非常严重哈。那我们这个公有土地的这个部分，去年哈，我们的那个农业局谢局长哈，跟我们的这个团队当然很认真去做公用土地，但是呢，验出来红火蚁的验出率啊，平均是10.07%。我们有12个行政区哈，有5个行政区呢，红火蚁验出率呢超过平均值。新屋最严重，高达26.55%，这是指公用土地的部分。那次为观音的16.77%，大园是15.89%，而杨梅坪镇呢则分别是14.39%，还有14.38%哈。那农地的这个部分呢，不得了，农地的这个部分啊。我们做了2次啊，这个红火蚁防治的这个工作。那第一次跟第二次验出率呢，平均分别是
第一次是38.17%，那第二次呢是27.63%哈，没有超过这个平均值的只有三个行政区，一个叫桃园区，第二个叫八德区，第三个叫做芦竹区啊，那其他的全部都超标。同样的，新屋真的很惨，不管是公有土地或者是农地的这个部分，农地的这个部分新屋验出率是多少呢？65%，65%。好，所以红火蚁入侵的这个情况呢非常非常严重。那观音呢也不遑多让哈，验出比例也高达55%。那其他呢，红火蚁验出率超过40%的哈，那还包括大溪、杨梅跟龙潭这个几个乡镇哈。所以市长哈，你看到这些数字哈，你会不会觉得，哎，我们桃园市好像快变成那个红火蚁的快乐天堂哎。我上任的时候，红火蚁确实已经是重灾区，所以我们去年编列经费是全国最多的。所以市长，我刚不是讲吗？对，那个刚才那张预算的部分，对不对？我跟议员说明，去年真的是因为休耕22,000公顷，它蔓延了，所以我们去年全面性在防治红火蚁，有压制下来，但是还没有到达满意的程度。没有压制下来，为什么呢？因为呢，没有压制下来，我为什么这样讲？没有压制下来，我为什么这样讲呢？你现在看哈，那个投影片上面历年来红火蚁防治的那个面积哈，你103年对不对？是48,648公顷，对不对？防治面积104年哦，104年哦，我们的预算就增加到多少？7,000多万嘛，刚刚讲的对不对？那就变成多少呢？49,641，对不对？然后今年的话呢，你还是用同样的数据去做红火蚁的这个防治嘛。所以我现在讲的意思是说哈，我们不要哈那个钱一直花，好像就觉得红火蚁防治成功了，可事实上不是这样啊，对不对？这现在哈，那个昨天那个宋德耀宋里长他跟我讲了一个笑话，他说现在啊以后变得很聪明，你知道吗？那我们那个药如果不去换，或者是我们施洒耳剂的这个技术防治的这个模式如果不去做改变的话，以后会召集他的这个蚁兵啊开会，告诉他们说，哎，你看我们现在周遭的这个环境投的这些有一些有害我们身体的这个物质侵入了，好，那大家不要吃，对不对？类似像这样，所以你红火蚁就每天就过得很快乐嘛。那惨的是什么呢？惨的是我们的农夫跟一般的这个老百姓哈。所以我就在想说哈，这个不管是公用地、农用地，那或者是这个私人这个土地的这个部分哈，我觉得我们都应该要把它全面的哈去做这个防治跟围堵啊，不要让人家笑称哈我们桃园市啊是红火蚁的快乐天堂，然后桃园市呢变成红火蚁的这个大县哈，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讲是莫大的耻辱，好不好？市长拜托一下，农、okay、业局长也拜托一下。我简单回答一下，去年跟中央合作，那么中央认为我们去年那个全方位的做法是对的。那我谢谢议员建议把私人土地加进来，我们请农业局来把这部分加进来。那去年压制下来以后呢，这要连续做3到5年才有可能压制到一个低的数字。那防检局跟我们合作很密切，国家红火蚁防治中心目前是以桃园做范本在推广。以桃园做范本在推广，那其实因为他们编的预算不够、啊那个、我知道，我现在讲的意思就是说做范本，那我们也不用太高兴，那表示我们红火蚁入侵的情况，没错，我们是重灾区，非常的严重、啊、我们是重灾区，对不对？我们是好不好？其实我们不会说好话了，重灾区就重灾区，想办法压制下来。对对，好，谢谢市长哈。那我想最后一个议题呢哈，剩下几分钟的时间哈，跟那个市长讨论一下哈。你在那个就是竞选期间哈，也一再的这个。我们对这个动保的这个支持嘛哈，那我想这个动保，我们现在哈动保收容所哈，我关切的是它改建的这个工程进度。那还有呢，我们现在呢，就是原来抓狗是就是普犬啊，是那个由各乡镇市公所的这个清洁队，那现在回归到我们的这个动保处来嘛，对不对？对，我们也增加了很多的这个人员。可是呢，对于啊就是滥捕的这个部分哈，我们是觉得哈。我们真的要谨慎小心，那希望能够推动精确的这个捕捉的这个机制哈。那我们现在我为什么讲这个工程进度的这个问题呢？市长，我们现在哈就是动保的这个收容所在新屋嘛哈，那我们全部新建的这个工程的经费呢是1亿3,000多万，农委会呢补助70%，
然后我们市政府呢负担这个三成啊。那农委这个我们农业局啊，局长，我不知道你说过话，你还记不记得啊？或者是你编过预算书，你有没有看过？你在105年度，就是我们去年底刚刚审完的这个预算书里面提到啊，就提到我们这动保收容所呢，你这个改建的这个工程呢，要在今年会完成70%，然后在106年的时候呢，要全部完工。可是事实上到现在为止，我们的工程标已经流标了4次，工程一点进度都没有。那我们很显然的，农委会补助我们70%的新建的这个经费哦，改善的这个经费哦，对不对？你这个工程现在已经到5月份了，5月底了，你如果没有进度的话，这个经费如果被收回去的话，那我就请教市长跟局长，我们要怎么去因应，对不对？我们怎么样去弥补这样的一个缺失啊？我想最重要不只是说工程经费哈，那个补助款它大概不会回收，重点是我们要如期来发包。那因为2年后。那个动物保护法实施哈，那么禁止安乐死，所以一定要在2年内把这个容量提高。所以农业局哦跟动保处，假设有流标这么多次的情况，减项来发包，让它尽速来发包。那个市长哈，我想想哈，因为时间有限哈，你看一下我们现在收容所的这个环境真的非常恶劣，不但非常的这个拥挤啊，而且呢，它这个室内啊那个收容的场所非常潮湿，然后光线呢非常的黑暗。而且呢，有很多的这个病媒蚊和这个细菌的这个产生啊。那我们的收容所地面呢坑坑洞洞哈，然后有很多的屎尿堆积在那边，然后会造成这个犬只呢，其实会有很大的这个伤害啊。那我觉得你这个有病的这个犬，你要怎么样去让老百姓去做这个收养，基本上是很难的。那我们的现在的这个捕捉犬只跟这个弃养量哈，高居全国第3。那我觉得这一点呢要去重视啊。我们现在收容所的这个部分呢，其实我们政府是带头做违法的事情，滥捕和什么呢？超收。你看，根据统计哈，好，谢谢。好，请坐。啊，我们的总执行哈啊，到今天全部结束哈。那明天我们改为下乡考察哈，我们议员的下乡考察。那我们散会，谢谢。